工资少，就是社保那种，他不到400块钱，他不香没人保就行。劝你别那么想，那么想吧，好像有点就明说得了，好像是说，就哥哥就是说拿钱买你的意思。那倒不是。你看，那不是吧？说那意思，那你就得让哥哥把话说完啊。两个人就是说互相找个伴儿，并真是百货大楼卖西装，一套又一套的。饭馆保钱给够，漂亮媳妇就能往家凑。见面前大姐是啥都不要，堪比最深情的痴情女主。没想到一碰上面，但凡少给100块，人家就直接扭头就走啊。在您心里，您这叔叔哪儿好？他呢，得说各方面都行，最行的干净利索，那过日方面这都行，哎，还能挣钱儿。哎呀，哎，跟会手艺，换成这有旺活啥干点，挣点钱儿还。啊，哎，田红军，乡村郎主给大李介对象呢。啊，哎呀，你好，大哥。你好。都是邻居是吧？是。认识这个叔叔是吧？认识。啊，体格的身体全行，还能干活挣钱，真的。干活挣钱，这你们大家都知道，都知道，都手艺是吧？对，是手艺人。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啊！还没等咱大哥介绍四个呢，人家的邻居朋友就把四个夸了个遍。无论是持家过日子，还是赚钱手艺，那都是全能型五边形战士，整的咱都有点不信了啊！他，身体好，智力很，智力够用，这就可以。什么个高个矮呀，长得丑一点儿、俊一点儿啊，这都不重要，都没有要求，都没有要求，没有要求。那您条件这么好，为什么在找另一半的时候没有标准呢？因为我老伴过世之后，我也有一段这感情经历，说也找个老伴，长得可带劲了，但是说后期他就是因为某种原因的不正经嘛。就是说那意思导致我俩分手了，所以说我就是说就再找，就是不介意就是丑一顿嘛，厚厚实实的实心实意的跟我过日子，我就记住。咱大哥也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自己前前后后也相亲了好几次，好不容易碰到了个肤白貌美大长腿，本以为自己是坟头冒烟走了狗屎运，没想到人家却是挂羊头卖狗肉，虚情假意啊！把大哥的钱花完享受够了，就直接扭头劈腿另寻新欢了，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绳。这次只要对方脑袋没毛病，就能跟人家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走吧，走吧，这有多大平啊？50平，50平啊！平时就您自己住了？嗯，是。哎，这个就是按摩椅啊。嗯呐。平时还坐着按摩？嗯呐，我家二姑娘给买的。啊。太适合相亲。啊，身体怎么样？现在？身体挺好。啊。这一天过得可快活了，就最近就是觉得寂寞。这两年这孩子不在跟前了，就觉得自己没意思。我先找一个哈。俩人说话唠嗑啊，吃点饭啊，溜溜弯了，说了有点意思，自己没意思。那想找个什么样的？我的要求一点也不高，太低调了。我先找个就是没啥说的，他认可我的，因为我工资少，就是社保那种，他不到400块钱，他不香没人保就行，医保都有。有没有什么标准呀？标准也没不太那个啥。那对他的长相外貌啊，有没有什么要求啊？就是瞅顺眼就行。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大哥相亲是不图财不图色，大姐这头也是拍手叫好啊！只要人家不嫌弃四个工资低没劳保，那其他的要求就是一点都没有。红娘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大哥没要求就够离谱的了，咋大姐还一点条件不提啊？究竟大姐是否心怀鬼胎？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对于农村过家其实就挺好，我挺不看重说是人外表，因为他这个小园啥的整个屋都挺干净挺好，这方面那我挺看好，我就觉得喜欢干净，这挺符合您内心的标准呗。是。嗯，这挺认可的，挺认可的，觉得人挺好的，外表也挺好的，是我相中的类型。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
看到大哥是朴实干练的农村人，大姐心里头也是没有一点介意，直言对人家印象不错，而且转悠了一圈家里也是干净利索，符合自个对另一半的所有幻想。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爱情的号角已经吹响，就看两人如何为爱冲锋了啊。都三姑娘，这太巧了。你三个姑娘都完事儿了吗？都完事儿了。我那三个孩子现在都在工作里。啊，都在工作里。老二和老大的长孙都有了。在钱财方面，咱就直接了，在工作里占上风。那你那个有没有工资啊？我就有那个医保和社保，少。我这交的少，国家给的，再不一个大厦给就是两个。是你哎，那种社保，像你个人交几万那个，那个开的多，是吧？对，那也开多，我懂的那。是说你在阿姨这边才没有社保吗？我不在意。阿姨来之前说还挺担心的。我不介意，就我不介意。我为什么找老伴我就能养起来？对他能负责起，可以这么实心实意跟我过日子，我就去找。你说的挺现实。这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一听说大姐没劳保工资，大哥也是直言不介意，直接拍着胸脯保证，只要人家真心实意跟自个过日子，那就啥样式的都不在意。本来大姐还忧心忡忡，生怕被嫌弃，现在可是把心放进肚子里去了啊！你跟阿姨还有共同的爱好了，是不是？都爱旅游。钱这个东西吧，咱们多有多花，少有少花。可以这么说，活的不应该太累，应该开开心心的，比啥都强。我这个打零工是咋的意思呢？就是说孩子都不要，一般我干活孩子都不要。某种角度上啊，比较就是说，经历的感情就是相同。你从方方面面的，从年龄啊，从个头啊，从家庭的状况啊，他三个女儿，我有三个女儿，这是。感觉到我俩挺合适的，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大哥的膝下有三个女儿，自己心里有个啥事，那是啥都藏不住。小棉袄们是见不着大哥受一点委屈。一听说老爸这个年纪还去打工奔波，三个都骑过来劝啊。人生有三千骑，唯有相思不可移。咱大哥之所以找事干找罪受，就是因为一闲就想起老伴啊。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就看能否抱得美人归了啊！虽然说这个年龄这么大，但是说我身体没拉好，所以说我想找一个就是说能陪伴我这个人。我该哪是哪，我不想过就是一个人的生活，一个人生活太孤单，太孤单，太孤独。有的时候、说这我能理解，有的时候就是老寂寞，说句心里话，我去。就是前两年我都没这么想，就是说我前两年我自己养牛了，啊，我自己养牛呢。好几次都养牛，咱大院这小院儿牛不知道养牛挣钱，知道各个知道，给我把个死生的，是哪儿也挪不了，哪儿也挪不了。但是吧，时间长了也感觉到累，完了还说爸，你就别养，你要缺钱我给你拿，这是我三个孩子。就卖过我们本屯的，我那牛可好，卖完之后，后悔我还哭了。养牛有感情吗？我那牛可好。就是一说牛的时候，感觉你都要流泪了。那是心疼，是舍不得。我感觉我那牛好。真是黄连树上挂苦胆，一个更比一个苦啊！大哥之前一个人是孤单寂寞，好在有个好黄牛也是个伴，虽然不能说话唠嗑，但好在是有个陪伴啊。刚才提起老伴都没有啥反应，但是一说朝夕相处的老黄牛，咱大哥是彻底的红了眼眶啊。想吃什么呢？咱俩就这么吧，就直接唠吧。你也到我家。你就是说看没看懂我这个人，看没看懂我这个家，咱们就直接了。这家你是郭家人，挺好的。可以这么说，我就直接说吧。大三的时候，我姐姐的时候，我是看房的，我没有意见。但是我不知道你看没看好我，反正我
我的生活呢，就是说靠我的地，我这个地一年能收入多些呢？基本上呢，两万多，就一年多养老够。其实没少顾虑，有也有个小顾虑。那你说他说地域方面说的，那意思是财不得到吗？就是我这个地钱，足可以够咱们俩的生活费。说假如说咱俩到一起了啊，想吃啥就买啥。你就天天买菜生活，俩人可以花多少？能花多？主要就是爱穿爱美，再把旅游这方面反正费点。那我俩一年有5000不够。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聊了这么多，唠了这么久，大哥也是直接就开门见山了，直言大姐印象咋样，有没有看上四个满打满算20000多块钱，也足够俩人吃穿不愁，衣食无忧了。不过咱大姐虽然嘴上说着没啥顾虑，但是瞅瞅人家这无处安放的小手，那指定是藏着心事啊。你就是说的俩人要是成的话，那你说你不去我自己去吧，是吧？那你要真没钱，我自己不也得拿钱去？那你还想溜达吗？那你就自己在家待着，我去我的。那你有钱你带着我呗。对呀，你带着叔叔。那我要那么宽着，那就带着你吗？够不够旅游啊？那不能够，我花都不够算旅游。那不开了该花不也得出去溜达吗？那在于这方面。就在意这方面。你的意思我太理解了。你听我说，我理解你在哪儿呢？就你这个人，就是说会享福，会过下半生。其实说你跟我想真想在一块儿的，咋个意思呢？因为咱这么大年了，咱就需要这个，就需要这个享福嘛。然后您的意思是让叔叔全权负责你们俩的生活费用吗？啊，我是更想。这个可以，这个我也不介意。不介意。不介意。咱看这门亲事也是摸着石头过河，稳稳当当。合着大姐就是害怕不能旅游蹦跶，自个吃苦受累了一辈子，年轻时候为了生活，到老了又为儿子操劳一生，现在好不容易找到真爱，就是不想再受罪了啊。世界那么大，就是想趁着有生之年能四处走走看看风景。大哥一听也是没有半点油，直呼以后衣食住行全包，大姐想咋地咋地。就是说你爱酸说的指的是说季节的换季了啊，就等这段说现在咱们就是说进入到夏季了，咱们买什么，假如说你像你们女人爱穿的什么裙儿了，我合理算比我比的方式就是按照那个月月那个花各个喜欢啥买啥，他是按季节你看说的那种吧。不是你自己买啥是那个意思，你买啥可以这么说，那你的意思我也有点没听清楚。那假如说我这一年的收入钱，就是说一分不少的全交给你，你是啥意思？对，阿姨，你想什么？我也没太听懂。因为你我说你月月你就给我付出拎的，就是花销是买啥呀，多少钱就完了。我买不买就是我的事，我是这意思。谁能听明白？那你的意思我很早以前我就听明白。你的意思就是说，那你的生活标准，你叫我给你一个月拿多少钱，不完了？对，你不就那个这意思？那你提出一嘴，你说再给你拿多少钱？你看我不财务都说了吗？一年20000多块钱还多吗？一月2000块钱够不够？不够我自己添吗？不是，我花冒了我自己拿。不是，那按照你的标准，一个月1000多都够吗？生活费够了，那我要零花，你这都得带出去，是不是？那你就说吃俩人能吃多少钱呢？那你的零花，那我的零花呢？那你要跟女人挣吗？不是，同样挣吗？不是那么的。你要干啥？看人可心，你还在意这点事儿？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咱大哥都承诺一切生活开销自个全包，但是大姐却是一点不知足啊，蹬着鼻子上脸，得寸进尺。明明先前问自个择偶要求的时候，那叫一个敞亮无私，不仅一分钱不要，而且还啥都不图。咋这回一见着大哥，就逮着死死咬住不松口了啊？一副不把大哥棺材本掏空，就誓不罢休的模样。就在于这点事儿，我劝你别那么想，那么想吧，好像有点。就明说得了，好像是说，就哥哥就是说拿钱买你的意思。那倒不是，你看那不是吧？说那意思，那你就得
燕哥哥把话说完啊，两个人就是说互相找个伴，并不是说你找我这个老头，说那意思我这个老头啥都对你负责，你这么想在我心目中你是错的啊，你是这种想法对不？但是我的想法，我并不是这种想法，我找老伴的原因就是说哈，两好干一好，谁要对我一好，我对他一百个好，别说十个，我就这种人。如果咱俩在一起，我一天工，一天我就挣1000块钱，我都不干了。我找老伴的目的原因，活好下半生。如果你要是不介意我，看中那哥哥就直接唠嗑。假如说你不冲我要钱，我可以这么说啊，可能就是说你钱随便花。你冲我要钱，我就得多多少少有点想法。你这么说，你把那生活标准你再降低一点，咱俩就这么说的话。说没白唠，哥把你揣兜里，你把哥揣沟里，咱大哥为了大姐是一退再退，一让再让，没想到人家不仅是一点不知足，反而越来越变本加厉，整得咱大哥的心里头也不好受了啊，直言张口闭口要钱就变了呗。咱上台相亲是找老伴的，可不是找月月开工前的保姆啊。那2000块钱你之内你让我点就完事儿。那你说吧，你怎么样法？你这么的，变两天的，就是每个月给你1500，你就随便，行吗？做朋友，大哥，都是为了活好下半生。对呀、啊，你1800块钱够啥呀？我愿意，你听我说。两个人要是有缘的话，说那意思，你不能在金钱打转的。这方面稍微差点，剩别都不差，瞅他过家瘾，挺好。如果要别的都不差，就差这点吧，我劝你，你就让你小步，你就这么说得了哈，你就每个月你少要300，他也是那个意思，行吗？那也行。你看，这就同意了。这啥意思？这就谈成了哟。你把300块钱看得那么我没看，就这我都不够，我自己我不够花，不管你要，我是这意思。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就因为大哥少给了500块钱，咱大姐就彻底撕破脸皮了，直言想要终止相亲。果然还是那句话，只要饭馆保钱给够，漂亮媳妇就能往家凑。咱大哥还就是差在腰包上了啊！我降低很多，我以前就不是这样事儿，我就老实跟你们说的，我不，他是降低行，我说他都说这份儿。其实说我也不在乎这300，我就明说得了。但是我这时候我是个男人，你不用担心，你不用担心，还有我呢，我就告诉你了。在面上说那意思，我是外面人，就告诉你了。我就直来直爽，有话说完拉倒。但是我就觉得那事儿。那就是你们两个都同意相处了呗？同意，我同意。这就说得了。阿姨呢？那我要多谢二位了。我看您当时对这个钱的问题挺坚持的呀。那你看人这么说了，那你是不是？人这怎么说？心都是感化过来的。那经济方面要不够怎么办呢？不够我添呗。哎呀，俩人瞅着还都挺好。行，相中，相中。说着说着有点小哭。完了，后期我一想，你相中人了就不差钱了，感觉到做朋友就说那个意思，感觉到太可惜了。能跑到我脚上，我不能放弃了，积极的争取。现在什么心情啊？高兴的。一个月开那200多块钱，连低保带那个60岁工资，就靠这点工资啊，乡巴够吧？乡巴够，那都不够。咱们厨房这不啥也没有吗？就这一个电炒锅，一个电饭锅，别的啥也没有。别的啥？家用电器啥也没有，啥也没有。没咋没添俩呢？搞啥添呢？没有钱呢？真是大姑娘做花轿头一遭啊！咱大姐这家庭条件可真为家徒四壁了，好在咱大姐性别为女啊，要是个大老爷们这个条件相亲，隔村里估计都能把城管给骂过来啊。条件也不行啊。咋就说自己条件不行呢？一个月开那200多块钱，连低保带那个60岁工资，就靠这点工资，连米带面带油啥都在这里买菜啊。
将吧够吧，将吧够，那都不够。咱们厨房这不啥也没有吗？就这一个电炒锅，一个电饭锅，嗯、别的啥也没有。别的啥电器都没有。啥也没有，啥也没有。没怎么没添俩呢？搞啥添呢？没有钱呢。一个电饭锅，一个电炒锅，再有就烧着大锅、嗯、炕。老头走了五年，就有这炕头这给扒了四块板，这么下给扒了四块板，这么大一壶炕都堵过呢，不能烧。抽烟机，抽烟机。你老太找谁去？求谁？你白工求谁去？哪有干白活的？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咱大姐一路上走过来，属实不易啊，一个月靠着200多块钱生活费，勉强能够维持温暖。红娘一走进家门，偌大的房子连个像样的家具都没有，厨房更是只有个孤零零的电饭煲。说咱大姐是荒野求生都不为过啊！这五件衣裳买都没有一个月，这个今儿个穿的，这几件衣服买都没超一个月呀，这都没洗的呢，都没超过一个月。啊，这也是裙子呀。嗯，这个买五六天，完我上街还有这样的，哎，这个挺好 啊，我就买这个。哎呀，那个售货员咋跟你说的？你要相亲，他说穿这个好看。啊，你跟他说我相亲过，嗯、挑件衣服。啊，他说，完我那天我去上买鞋，我说相亲，他说有个人比我岁数大那女的、啊，他说你买这鞋，买这三双袜子，买这鞋。鞋买几双啊？鞋买几双？头一冬得买两双棉鞋。啊，那边堆着的是棉鞋呀、啊？那我拿过来看一看。这还挺洋气的呢，高腰的，是不是啊？这是相亲相妥的，咱这东西能扔吗？说不定他给我买的，咱这东西能给别人穿吗？这咋的？就是想以后要是跟谁成了，这鞋衣服都不用买了。那你说这要成成穿鞋吗？他有钱不就我的钱吗？啊，这个挺厚实，阿姨。我不穿这鞋，你看我这鞋底都刷干净了。啊，你看我这是鞋底刷干净的。你看鞋底，这我都够九叉的，没有。诸葛亮带兵出征，从不打，我把握之仗。咱大姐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也是带了十足的把握来的。自个一个月工资总共也就300不到，为了这次相亲还真是下了血本啊！平时几年一件衣服不买，这次一下豪横的买了5件多。都说女为悦己者容，男为悦己者穷，咱大姐这次可是两头都给占了。那个孙平，嗯，他说他不抽烟不喝酒不打麻将，完了爱好文艺，他还当过兵。嗯，我一考虑这个挺好啊。我一看那个儿还挺那啥，体型还挺规矩的。你看我紧跟着给你打电话吗？别错过这个机会。咱还怕错过呀？咋那么着急呢？你这个机会错过，跟别人那啥话，你再那啥就还得，我就考虑这个对象找也不好找。现在不抽烟不喝酒不打麻将人很少很少的。然后昨天咱俩打电话嘛，然后你跟我说，嗯、你说燕燕呐，你说这么多年都没化过妆，你说今天相亲。然后你咋说的来着？我说我想买，因为为自己活一回。就是你昨天给我打电话说，愿意给我拿根眉笔，有口红给我拿个口红。反正我也不知道适不适合你，反正我给你带来了，你自己画一画行不行？正好今天相亲。我能画好吗？你那个能不能给我画呀？啊，口红我能给你画，眉毛你自己画一画。你看，我给你带了一根眉笔，然后带了一管口红。这个我能画好吗、啊？那咱坐着，然后看看咱画一下行不行？这边是没刷，没用过是吗？没用过，这么多年没用过。咱过去那个都不是这样的，啊、不是这样的，是不是、啊？十几岁不到二十岁。啊，这边是眉笔，那咱坐这儿来，你坐这儿，然后咱画一画，简单画行，简单画下行、啊。然后这有镜子，完、啊、你自己看着，是不是、啊？不就穿婚纱？啊，穿婚还要穿婚纱？穿婚纱，赶明儿跟那个结婚是穿婚纱。啊，年轻时候也没穿，没穿婚纱，这次都要弥补回来。对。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咱大姐就光是凭着节目的一面之缘，就对大哥一见钟情，二见倾心，三见连户口本都准备好了。人家相亲从不扭扭捏捏，就是大胆追爱，勇敢表白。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嗯，心挺高，眼眶挺高啊。嗯呢，介绍的看的也不少，都差这差那个，都没成。觉得自己要求挺高的呀？嗯呐，对呀、啊，就是瞅着得顺眼呐。我们现在去年给介绍两个呢，比我小2岁，我瞅着眼缘都不行，他俩都是电梯楼，一个17楼的，一个是3楼的，一个是拧秧歌打头的，那个。没事还总上公园，都愿意，都同意。完我，就你不行，那我就眼缘不过关啊。那想没想过这个年龄了，咱标准再稍稍降那么一点点呢？那倒是，老队员都这么嘱咐我呀，啊，都说我
说孙大哥，你就趁早守家再地找一个能伺候你洗洗涮涮的度过晚年就挺好的，你别心那么高了，挑这挑那这那的。我说那不行啊，那你瞅着没眼缘，不顺眼的就不想做夫妻，只能做个朋友可以也认识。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咱大哥还真不是一般人啊，前前后后相亲不下好几次了，追着四个聊天唠嗑的富婆大姐，掰着两个手指头都数不过来，就是宁可一个人精致的单身，也绝对不跟人凑合着过日子，不到黄河心不死，不见棺材不落泪，就是非富白貌美大长腿不娶。在外边见着孙平叔叔的时候和电视上也不一样啊。一样，我对这人还挺好的。开不开心呢？挺开心的，也是挺好，挺踏实的人。第一印象演员差点，瞅的不是那么太可心啊。那就再接触看看啥样是不是。那对，真是穿着皮袄打赤脚，凉了半截啊。俩人握手介绍之后，大姐对大哥的喜欢然是从始至，但是大哥那头却直呼没相中。从咱大哥先前相亲的经验来看，这么亲事十有八九是黄了啊。不过乾坤未定，你我皆黑马，就看大姐能否力挽狂澜扳回一城了。阿姨家这个是厨房了是不是啊？厨房都是素食，我没有啥，没有肉，是又不吃，反正我那个是不吃韭菜啥葱，我都不吃韭菜和葱都不吃啊，不 吃完味精回头我不吃鸡蛋行，鸡蛋还行啊，鱼也不吃，别人吃我也不反对啊，不反对，像叔叔得吃点吧。我只吃点。那你觉得俩人吃饭是不是问题呀？不是问题，这个什么小锅才110块钱买，现在我要买比这个新产品的话120块钱能买下来。那可以用两套吗？你想没想过俩人咋给他做饭呢？做啥呀？俩人他愿意吃肉就给他做肉呗，那不得让人忌口了，不能改变人家。为了我，他可以他整俩火烧，他说那意思。整俩锅，给我炒肉，他也认可。这点咋看呢？那这样挺好，这样挺心里挺感觉挺舒服，这样就能吃到一起去了，是不是？挺满意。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一说起自个的饮食习惯，咱也是卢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但凡跟肉沾上一丁点关系的，咱大姐那是一粒都不愿意尝，咱都怀疑大姐是没钱买肉，还是打心里真的不喜欢啊。不过一听说大姐愿意为了大哥做出改变，可是把大哥感动的眼泪汪汪的，脸上也露出了久违的笑容。先说吧。我先说，我69，属蛇的，爱好现在每天没事儿啥，就是天都好就上公园广场，跟他们唱歌玩。没事干啥的就出去什么的，就这一个消磨时间，就这一个爱好。那挺好。别的爱好，一会儿你唱一个我听听，展示一会儿。你唱，我跟俩唱。啊，说唱能在这唱啊？我看电视里说的100多首歌，对，弹琴，对，我心情太好了，还会弹。那天那个电视里唱，我给鼓掌啊，搁家是给鼓掌啊。那叔叔这样呗，你今天再给阿姨展示一个，就会见着面了，然后就会听那啥呀。行。我先来一首，完了你再唱一首。我不会唱。独唱，唱个啥歌呢？唱一个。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一聊到两人的生活爱好，大哥大姐是更加投缘了啊！花开花落中有时，相聚相逢本无意，这么好的机会咋可能抓不住？红娘也是建议两人大胆展示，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爸爸帮我演战马，妈给我缝补衣衫，亲爱的姑娘向我招手笑，喝一杯奶茶心意畅。和电视里比呢？比电视唱还好呢。比电视还好呢。那你总跟我说你爱好文艺，爱好文艺的，你给叔叔来两句，让叔叔带带你。唱支山歌，开打。
母亲只剩我的身，当地光辉照我心。我有时候唱歌我就跟他唱，我你没看我嗓子洪亮吗？我唱能唱高音的，满意。他唱歌快活唯一，真是过年娶媳妇好上加好啊。本来是咱大哥献许一首，没想到听了大姐都忍不住引吭高歌琴瑟和鸣了。知道的明白，这是头一次见面相亲，不知道的还以为这就是老夫老妻老搭档呢。咱可记得大哥刚见面是嫌弃的神色啊，饭要吃饱话要说少，看看这不是啪啪打脸啊。不提啥要求，我自己有份低保，还有低保和六岁工资，还有那个终身子女费，我这东西还得给我钱。自己要成家能走一起，你照着你说咋办就咋办，我没要求，我不奔钱下去。是，这点挺好，这点。那里头不有的都是工资高的，不挑人吗？你要是同意的话，那岁数大比他岁数大还有呢。人家那都看多少呢？那我都没报过名，我都没给打过电话。我没看中这人，大鱼大肉成天喝酒是打麻将的，他挣8000万，那你省心吗？那你这人我是看中，挺认可的。这个时候不挑啥长相，再说的，我就说人家体型不变形，人办事不狗巴，就咱俩成了以后，你给啥就凭你赏，咱不提彩礼，就是要个三金又啥玩意儿，我没有啥要求。真是大姑娘做花轿头一遭啊，咱还是头一次见正式的大姐啊。别的铁树开花上台相亲都是趁着这个机会往死了要，不是三进彩礼就是车房首饰，不把大哥掏空就誓不罢休。但是再回过头瞅瞅咱大姐，不求大富大贵大红大紫，就只图吃饱穿暖，吃了这都有下顿。我这工资是看上就是咱们这一个月的生活费是非非有余，花不了用不尽。想吃啥想买啥就随便，完再攒两个过河钱。你说这对，你手里没有钱就行，用钱是不是没有钱不行？我这有病吧，90%报。咱说是花10000的话，隔一花1000，我这工资报。你这挺好啊。我自己一个户口本，房照我有房照，我这房子，这回就惦记当家，走这西屋就惦记当家了。没挣过钱，过18年离婚的，过哪有那男的低头的？过18年将近。那可不行，那男的低头不行。为啥说男子搭丈夫不？没有说男子搭丈夫的，就是我家那个男的从来不睡炕头，冬夏我都是在这儿，搁这个位置睡。为啥呀？不行，我睡炕头觉不得劲儿啊。还有这说的呢？男的不都睡炕头那块吗？我不能呢，你说过日子，你说你把钱，你说怎么花就怎么花，我啥我不管。以前我没当过家，我没把过钱呢，这是还找对象还得你说算。这点挺好，也挺好的。因为他那确实看出来他挺喜欢我这个类型，俩人在一起过日子，就得互相商量来，是不是？就是不存在是谁当家不当家的，是不是？俩人感情要对劲儿，谁当家都一样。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咱大哥这回真是咱看咋喜欢，咱看心里咋舒服啊。人家不仅啥钱不要，而且更是拍着胸脯保证以后在一起搭伴过日子，别的都是家庭地位，大哥就是家庭地位，就是打心底的要大哥当家做主。那以后泡脚搓背大保健，可不用提心吊胆藏私房钱了啊。你说我是能上他去把这头这玩一天高兴玩这东西舍弃掉跟他上，那不能舍，是不是？不能舍，你那头不能舍，我这头能舍。另外一个，我这头咋能舍？这啥都不是我的，我也干不那活，我也不种，我一个龙我也没种。我就是种那点小园儿，他磨车地我种，我要不种的话，那嘎达人家就种，我儿子就种，没有别的玩意儿，就那几根啥菜是我的。所以我还是感觉到就是说，这个。异地啊，农村啊，这些方面还感觉到还是感觉到差一点，不太可信，不太满意。所以说我希望咱们还做朋友，做普通朋友，对，做朋友，做朋友，对，做朋友吧。这不能勉强。感谢你这么远来的。没事，那都应该的。叔叔今天不合适，会不会有点失望啊？那真有一半的失望，原来有心100%成的，我寻思他没有成的话他也不能来。
觉得稍稍有点失望了。对，失望了，失望就失望了，没成就没成了呗，再找呗，有婚姻有这缘分再找呗，没有缘分就找不着了呗。行，有合适的我再给你介绍。嗯，你最后说那个是俩人距离太远了。对，啊、对。这是借口吧？嗯，应该是吧。应该是啊，因为我看你说话犹犹豫豫的，是没好意思，怕说话伤到他呀。怕你们都怕，当时犹豫一下就都想不起来找啥理由拒绝和说了都。所以说拒绝别人对我来说是也很难。接触下来之后发现还是差在演员这儿，别的都挺好。嗯，对，对，要是。第一演员要是瞅我过关的话，人也同意舍弃一切跟我上一统。嗯嗯，所以说我也就得找这个理由推迟了。一月给你1000块钱呢，是生活费都我的。我工厂下月的，我高兴月给你1000块钱元了呗，必保啊。那这一条件是可以说是。嗯，对，不错不错。不是金刚钻，不揽瓷器活，一身清贫怎敢入繁华，两袖清风怎敢误佳人，咱没钱就别论提条件啊。你小窝没啥玩意，也没有啥玩意。最近忙啥呢？没啥忙的，一天收拾收拾搁家就待着、没啥事儿。这些老姐妹完了打电话就出去玩去、不打电话不出去玩去啊，就是先把家整明白了、先把家打理好了完了再出去玩去。家永远是第一位，不走，是不是？那第一位，家第一位，必须的。那我看要也没啥事儿。我看平时一你除了跳舞然后收拾收拾家还干啥呀？就我家宅子了。啊，就搁家宅着了，看个电视。啊，完了没啥事儿，倒那睡一觉，完了又做晚饭了。阿姨，我看你这头发真长、那都上两天还绞去。太长了，这头发上两天还绞去一尺多长呢。自个儿其实留长头发感觉不属罪。以前都到屁股下边了。啊，你这是为了特意整的吗？姨，还是每天都这样？不对，总这样，每天都这样式的。每天都这么精致。就是不管说是出去好，不出去好，都得有个形象，搁家也有个形象。啊，搁家不出门也收拾。那不说不说不洗脸了，不梳头了，在家里不的，总是得先打扫卫生，完打理自己，完再吃饭做饭。那我不行，我不出门我就不爱洗脸。那你不行，你没有工作呀。我不出门我就不洗脸。你们有工作不行。但是以你这个岁数还能留这么长的头发，真的老人显得还那么厚。那反不愿意剪，反也没啥事儿，现在也不上班了，那就打理打理自己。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刘备编草鞋，手艺高至，一屋不扫可以扫天下，更别说拿扫把打老公了。一进门红娘就被人家的干净利索劲震惊到了啊！别的有些是一双玉臂千人枕，半点朱唇万人长，但是咱大姐确实没半点瑕疵啊。穿红衣服，嗯，是每天都穿红衣服，还是今天为了相亲？每天不穿红衣服，每天不穿，得出门穿。啊，出门穿。嗯，平时干活就不穿这样。干活有工作服。啊，叔，你今天是咋的？今天是特意请假的，是不是？特意请假的。特意请假来相亲。嗯。那耽误你挣钱了。那说哪去了？这大事能那么说呢？一天能挣多少？这么老远，300来块钱吧。300多。嗯。那今天相亲少挣300多呢？那这不行，这说哪去？这是终身大事，这就隔庄的贵和。把这整个亭子埋把台，这柜是你打的呀？啊，就全都是你整的。嗯，挺简陋。你太厉害了，叔，你这是啊，就挺简陋，没像人家，没像人家整的花花滴溜啥的，能装东西行呗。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咱大哥为了这次相亲找老婆，特意找自个的老板请了2天假。都说伤筋动骨100天，这次可是把钱袋子都抛到一边了，那伤心可得在床上躺大半年啊！叔，我看你那个鸡的那个菜啊，那都是你自个儿存的呀？啊，买2捆葱，买白菜，买的昨天今早没腌呢，留着过冬的。辣椒、香菜、黄瓜、豆角。啊，今早呢，我5点钟起来买的市场，买了呢，冬天想吃啥得买回来点，能现车现买吗？自个儿会做饭？哥，反正会，基本能走熟，会做饭。现在天天都自个儿给自个儿做。嗯，中午搁那食堂吃的。啊。给政府大厅呢，在那吃的。啊。搁那维修。那没有活呢，那不得自个儿整吗？啊，没有活，哥你整饭吃。抽烟喝酒不会。
打扑克就是说打娘家，他就跟人家学的，学一个月才学会。是的。打扑克就是娱乐。哎，退休了，没啥事儿，娱乐了。原先因为老外不死的话，姐姐到找我的钱我都不干。真是刘备编草鞋，手艺高啊！咱大哥还真是上的厅堂，下的厨房，这不连冬天都没过完呢，大哥就把过冬的粮食都备好了。看看人家窗台上准备的菜，虽然做不出来山珍海味美味佳肴，但是总比那些那大葱蘸大酱的好上几个档次啊。叔，你说你才爱人去世时间也不长，那你为啥就这么想找个老伴儿呢？我挺寂寞嘛，一进屋啥的，整饭还得隔人整，洗涮涮啥的。你跟你爱人之前感情好吗？还行，2018年得的病，癌症，伺候他3年。你自己伺候的？还也来好像。叔，你那会你头发现在就白的很多，是因为照顾老伴吗？对，你眼睛通红吧，那牙的就吃不好，吃啥的整啥吃不去。现在这个也得缓解点了。你是大伙儿劝你啊，说找一个人啊，能忘了之前老伴儿，还是说自个儿想找一个？那这我个人家这是个人做主。那啥呢，叔？你说以后想找个老伴儿，想找个啥样的老伴儿？就瞅着有福相的，第一个，另外能料理家务的，瞅着家一瞅能过得去的，能够做饭啥的。回来让你在家不寂寞的。人有生老三千疾，唯有相思不可移。大哥夫妻两人本是你侬我侬，没想到前妻却突然恶疾加身。都说夫妻守本是同林鸟，大难临头各自飞，但是大哥就是不离不弃，至死不渝，砸锅卖铁花光了所有积蓄，没想到却仍是竹篮打水人财两空啊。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就看能否抱得美人归了。我不紧张。哎，叔叔。外貌就是给人一种非常安全，这种男人，不是那种就是一瞅着就是见着女人，挺烦人那种的，不是那种正经过日人，这个人挺好的。不拆抹粉这个人，从第一次接触来说，我还行，有抹红口唇的，拆抹粉的了，是从真心话说话，哎。我现在眼睛的啥各方面啥的还行。看看姨，这是叔叔家哦，挺好。两室一厅的，挺好，还挺干净的。一个男生这样就不错了，是不是？我说一个男生这样就不错了，真挺干净哈。一个男同志真挺干净，该咋是咋的。看窗台都是叔叔囤的菜啊，还存菜了。叔，你别忙活了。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大姐一踏入大哥的家门，就直呼大哥他是稳重，别说抽烟酗酒家暴了，就是自个伸手给大哥零花钱，人家也绝对不会半夜跑去洗脚推背。大哥那头也是拍手叫好，直言人家满足自己对老婆的所有幻想。都说相亲演员占一半，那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怎么再装啊？都有。行，那正经故事人都这样式儿。然后叔叔还说了，自己什么会打木柜啊，就自己家那个装修啊，什么各种东西，他自个儿都能整，多省钱的。你们是几楼？我是五楼。五楼。高层多少？六楼还有一个那什么，还有那个顶上还有一个小微楼。哎，行。那楼也挺好。交通挺方便。那交通方便，那是吃的喝的，车下楼就有。叔叔，你觉得阿姨就是也能达到你理想的那样，是不是啊？挺满意。给介绍的还，姨，你看叔叔家这个房子，你觉得咋样？哎呀，这个就是个住处，挺好的，不比我那不强多了，我才那点点儿，挺好的。阿姨家，可温馨了，就是。小虽然说是小一点，但是特别温馨。阿姨，你向往什么样的婚姻生活呀？以后我向往的生活是啥的呢？这个男的是强势一点的，说话有力度那种男人，拿起来放得下，别唯唯诺诺的。我喜欢这种男人，最好是找跳舞的，能玩到一起的。因为有的时候我出去玩玩去了，他在家里他不愿意了，
哦，我说你跟我去吧，人家不愿意去，是不是那回事？真是飞机上打点滴，高水平啊！咱大哥不仅上的厅堂，下的厨房，而且家里小到灯泡，大到装修门房，人家都是皮袍挂帅亲自上场。装修公司的人见了都直骂娘，搁咱大哥身上赚不到一分钱啊！一聊到大哥的家庭环境，大姐心里头是更满意了，不仅楼层合适，而且交通还便利，以后去菜市场买菜砍价都不用担心回家马力不足啊。说啥？你总玩不行，谁也不好使到我这。偶尔认识，就是到来了，到啥时候回来呀？咱说的正话，你想跟我过日子，第一关就是你该玩，你受啥气我不管。就是到点了吧，你该就是咱先过家，就做点饭，或者我出去干点活啥的，这一天不着家不行。这第一个，第二个呢，你说的你跳啥舞我不管，那人家个人爱好，我这么大岁数，就分鸟夫妻都管不了。啊，不是说管不来，人格人得要也得要脸，不能说这人啥都管你，谁用管呢？是不是？不用管，都这个事上管啥呀？那最起码说走在一起了，也不玩了，我得回来得给老伴做饭去，到点了。那再好玩去吧，你有家了，不像没有家，没家我爽歪回来，我爽歪我起来，你也管不着我，是不是？那对，那实话。哎，这事都不用告诉，只要说是适合走在一起，这些事都任何人都不用告诉我这人。我29岁那俩还过日子，你说我用于谁告诉我呀？我知道我这个脚是干啥的，对不对？就是再好玩得闲时候玩，你要忙，现在就是秋收了，人到国外的人家往家扒苞米呢，我坐那嘎达玩去，我跳舞去，是那回事吗？没有那些大哥，没有那些事，不用告诉我，真不用告诉我，正常不敢有，不就是正常，你得分咋回事，这事都不用告诉我，真事你就是谁，就是咱哥俩不成，就是你找任何人，别的女人也会说的。哎呀，我到点了，我得回家给老伴做饭去了，我可不能玩。谁都能做到，大哥，这事你都不用担心，这事谁都能做到。尤其我这人领孩子过日那么早，我就是一家之主，还用别人告诉你，是不是？挺好，爷爷挺好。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咱大哥想要在理论上说过大姐，那估计还得在菜市场练个两年半啊！大哥一听说大姐喜欢没事跳跳舞，也是打心底的担心，生怕自个费了半天劲讨来的老婆反被人家拐跑了，而来担心大姐玩性大没人做饭。但是咱大姐凭借着三寸不烂之舌，硬生生的把大哥整得无话可说啊！就是辩论赛的人来了，都得留下点东西才能走。啊，还有机会呢。聊聊天，阿姨，你觉得有机会这事儿不太好？反正这个岁数了吧，又有机会，压力是挺大的。压力倒挺大。然后再负担两个人比较压力。嗯，对呀，在两个人的生活，去了还给孩子，你说三千，开3000多块钱，你再去了给孩子，再去了还机会，没有机会。再说我也岁数也不小了，也是快60岁的人了。是不是也是快60岁人了，也不可能说是也，我倒不是说是那个意思，我要有我也能帮他还，因为我没有，因为我没有钱呢。我大哥的3000块钱那无所谓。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一听说大哥还有20000块钱外债，大姐的语气明显变了啊，直言都半只脚都踏进土里的年龄了，还得顶着饥荒负重前行找罪受，任谁谁心里都不好受啊。毕竟咱相亲找老伴都是奔着好好过日子去的，可不想整一堆子烂事啊，那就看大哥能否力挽狂澜扳回一城了。嗯，那是，反正是这样的。我要是说找老伴儿嘞，那就不可能是让孩子给我钱的。那也再说又不好意思了，是不是？你都找老伴儿嘞，咱不是说找老伴儿让老伴儿养活，你就找了老伴儿，这老伴儿都得寻思说的，你说你找我了，让孩子给我拿钱，你不是那回事儿了，是不是？是，那一月给你1000块钱呢，是，生活费都我的。我工厂下月的，我高兴就给你1000块钱元了呗，必保啊。那这一条件是这，可以说是。最佳的了。嗯，对，不错不错。嗯，吃啥你买啥，生活费用都是我的。我这人一点也不馋，吃啥都行。那都无所谓，吃喝吃啥都行，我不馋。这话是那么说，有的时候再说我，虽然说是啥50多岁了，有时候出去溜达去了，哎呀，说的看这些鱼挺好的，不行没钱别买，我就觉得心里的还找老伴儿了，我还挺纠结的，是不是那回事？那你说我这要是说是。哎，不找老伴儿了，孩子那啥，我也给我拿钱，那是另一码事儿。嗯。
是不是？嗯，咱就唠嗑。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真是穿着皮袄打赤脚，凉了半截啊。大哥外头是背负着两万多外债，大姐现在的生活也是好不到哪去。自个之所以能活得这么潇洒，就是因为孩子每个月帮衬着，人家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找老伴其一是为了说话唠嗑有人陪，其二就是为了找个掏钱的靠山啊。换季买衣服去了，不能总买了。到硬时候我说得出，不是说这个咱家的白活。你月给你1000块钱，换季给你买衣服，你成天买不行。你欠一个亿我也不管你，我啥用？你到我这嘎我负责就完了，进我的衣服，我月给你1000块钱，你把账账去。我没说吗？钱这玩意有多多花，有少少花。你主要是一个人对待我的，对待我的态度，对不对？再说我这个岁数呢，我不可能跟他俩过这种生活，多反感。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大哥一听说人家不仅一分不掏，全靠白嫖，而且还要买衣服买首饰，这是彻底坐不住了啊。一身清贫怎敢入繁华，两袖清风怎敢护家人，真的是养不起了啊。大姐那头也是不乐意了，就是觉得大哥没诚意，太抠搜。这个水平就是说一个月给1000块钱，不是别的，大哥不差钱不钱，不差谁的。我主要是我这人吧，就是说是还是演员上能过关必须的了，嗯，别的都无所谓，啥什么钱呐、啊、东西那都无所谓的事儿、嗯。那不行啊，你找个老伴你不给钱行吗？我这说话不黑一点反正啊，不能。那我那啥，大哥，我祝你找一个自己温馨的。就咱这个水平，这个家庭工资收入，不能说就这个也是数一数二。你到哪旮瘩必须得有钱，听明白没有？你要真跟我过，我能白给你吗？是不是？你没演员，你今年要是太高，你还强势一点。我跟你说，你得找老实本分人。不是说人嘛，客客气的，你人相那行，你相这行。他那属于倔，他不是那种强势的。人那种强势的，就是说是一搭上话了，嘎巴嘎巴说啥话我的哈，就那种的，就是讨人喜欢那种的。他不是，他倔。这剧张英不好打理，你说这是今天头一次见面在家的，你说他就有点反感，那他以后呢不能找这样事儿。花开花落中有时，相聚相逢本无意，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最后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就感觉女孩子千万不要陪一个男孩子吃苦，因为最后吃亏的只有自己。这是谁告诉你的？你看的是你都看了些什么东西啊？真是冷灰里爆出热例子，意想不到啊！咱大姐张口就要车要房，玩的就是坐享其成，养尊处优。合着大哥车房的钱是大风刮来的，整的红娘都直呼离谱啊！首先呢，我的择偶标准就是，这个男孩子吧，他必须要有房，这是最基本的条件。然后其次呢，车也是要有的，但是呢，这个就便宜或者是贵一点的都无所谓，这个不挑。然后我希望他就是能成熟懂事一点，因为我就比较不太成熟，然后不懂事儿，然后还有点幼稚的。然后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他做饭一定要好吃，因为我做饭就超级超级的难吃，所以呢，这一点必须要放在第一位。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半天云里找对象，要求挺高啊。不仅要求人家有车有房，而且还得上的厅堂下的厨房。20多岁有这本事的小伙，咱看也不会被迫相亲啊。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清不清楚现在重庆的房价？基本上都在10000以上。 那一个31厅的房子大概得多大？80-90。嗯，也有80-90小三房嘛，对不对？对，小三。那很多31厅的房子可能会去到100个平米。对。那这样算下来的总价，跟你前面说的100多万，100多可能200万左右。其实哈，我不是不能吃苦，但是呢，因为我看过了太多太多的新闻，还有那些热搜了嘛，就是感觉。女孩子千万不要陪一个男孩子吃苦，因为最后吃亏的只有自己。这是谁告诉你的？你都看了些什么东西啊？主持人也是扁担挑水，心挂了两头啊。大姐自个工资月4000不到，一听说要求人家20多岁有车有房，而且还必须得主城区的大洋房，也是连忙过来了解情况。咱相亲可不是闹着玩的，
这咋说也得200万起步，真是唱戏不看剧呗，属实离谱啊。咱大姐这是在哪看的乱七八糟的，这意思不就是姐把你揣兜里，你把姐揣沟里啊，整的红娘也是直呼离谱啊。按照你目前的收入情况，你觉得什么时候能够攒到10万呢？2年之内。两年之内？对，你2年的总收入都没有10万，你还得吃还得喝还得用啊。你现在一个月3000多4000块钱，你一年的年收入大概也就是4万多5万，2年不吃不喝也就是10万。我想的是在30岁之前给自己买一套房。你今年24岁？对，还有6年吗？6年的时间啊。对，6年之后房价可能它又有变化。我觉得房价应该会越来越低吧。你是希望房价越来越低？对，希望它越来越低，然后让我能买上。所以你看，我和女嘉宾这一段对话里边，我就听得出来，就是她对于房子这个东西的概念还是很模糊的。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合着咱大姐说话做事都全凭想象啊！一个月工资3000多块，直言自个要2年攒到10万块钱，这就是不吃不喝到手也就7-8万。咱大姐还真是做梦说胡话，胡思乱讲啊！光是凭说了这么一点，咱红娘对大姐也是一清二楚。直言大姐就是个天真无邪的傻白甜啊。哦，那个是男嘉宾，怎么样，看到没有，就是那个戴着眼镜的。你好你好。就那个戴着眼镜开着一辆白色车的这个男孩。看到了。怎么样感觉？感觉有点熟过头了。有点什么？熟过头了。熟过头了。哦，哎呦，你还说话还很艺术，就是觉得有点年纪有点大是吧？哦。那我刚刚不是在前面跟你说过吗？可是不是感觉看起来……你看他，人家还自己开着车过来的，嗯，那就说明还是有一定经济实力的，对不对？对。那我刚刚在前面不是问过你了吗？我说你要条件好，有房有车，那不可能都是跟你一样年轻的，哪有这样子？也不是啃老，对不对？嗯，对。对啊。其实我觉得还可以吧。还可以啊。对。是人可以还是车可以？人可以。那你言下之意就是车不可以了？我不认识车。那你本身对车有没有要求？是不是要求你刚自己说的有房有车吗？对，就代步就行了嘛。多贵的没要求。就4个轮子。对，4个轮子代步的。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飞机上打点滴，高水平啊。节目组还真给大姐找了个心仪的对象，人家要车有车，要房有房，虽然看着是干练老成了点，但这一切都是人家奋斗过的证明啊，可绝对不是啃老坑爹坑妈的，鱼与熊掌不可兼得。没想到红娘劝导了几句，大姐马上就觉得又可以了，看得咱真是哭笑不得。我的性格是比较幽默风趣，然后比较外向嘛，因为经常跟求职者打交道，然后所以说性格必须要活泼开朗一点，那种才能做得好。我自己的兴趣爱好还是比较广泛的，工作之余静下来的时候，我喜欢一个人看看书，也会出去运动一下，打打篮球，打打羽毛球这些，每周还会约朋友出去钓钓鱼。我曾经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因为工作原因嘛，两个人相隔两地，时间长了之后总会产生情感上面的问题，在一起2-3年，然后最后还是分开了。我现在想找一个就是说比我小一点的，然后不要异地，因为前一段婚姻失败嘛，因为都是异地，所以说现在不想找一个异地的。只要两个人能聊得来，有那种感觉，我觉得才可以。眼睛头上戴风衣身上披 pose 100谁都不爱，别看人家穿的没个威风劲，但是人家可是公司的大老板啊，一个月的收入可是达到2万，这可比大姐的收入多了5-6倍不止啊。一说起性格爱好，人家也是烟酒不沾，就喜欢读书看报，陶冶情操，没事钓钓鱼，数数钱，打打球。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也是胸口挂邮包，满怀信心。说你觉得找一个那个男朋友呢，要找一个哪种嘛？就说各方面。各方面肯定要好嘛，毕竟我比较撇。就是你好的还是太那个了噻，你比如说哪方面噻？工作啊，或者是生活当中啊，是哪种噻？工作的呀，我想找一个就是稳定一点的，因为我感觉我的工作就不是很稳定，所以说我希望我的另一方他那个工作要比较稳定一点。但是哈，因为你也晓得嘛，我是从四川过来的，所以呢，我想
既然我选择了在重庆哈，还是希望在重庆里头继续发展下去。所以说，我希望就是你有房吗？有。嗯。房有。可以问一下你房子是在哪里的吗？都在那个，都在南茶园那边。哦，南茶园。哎，对头。会煮饭吗？一些常见的菜啊，肯定是会煮的。然后煮饭呢，我最喜欢的还是煲汤。对房子的那方面是啥子要求啊？三室一厅嘛，但是哈，就是我不是很喜欢跟父母住在一起。父母没跟我一起住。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大姐一上来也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直言相亲的前提是必须要有房子，而且工资必须得稳定，不能吃了这顿没下顿。以后过日子也必须是小两口生活。大姐颜值不高，工资不行，提的要求倒挺苛刻啊。好在大哥也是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所有杀招皆从容不迫，悉数接下。平常啊哈，业余就上下班之后嘛，喜欢啥子？因为你们年龄差别有点大，我有点好奇你们那个组合。看会儿书，刷会短视频。如果是周末的话，周末走路，周末啊，我会出去约上朋友啊，要么去打会儿篮球，要么去钓鱼。其实我一般在屋头待的时间比较多一点，反正没事啊。看完书，然后觉得无聊的时候，我会在全民 K 歌上面唱点歌。就说不管唱得好与不好嘛，反正都是一个爱好嘛。其实我平时在外头偶尔也会唱下歌。那说明我们还是有共同的爱好噻。没有，但是我五音有点不全。那个唱歌只是一个爱好，跟五音不全我感觉还是没啥关系的。真是过年娶媳妇，好上加好啊！咱大姐的要求大哥全都能满足，而且一说起生活的习惯爱好，俩人也相互能够搭上腔。都说相亲眼缘占一半，这要是双方看对眼了，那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得很啊。就是说你是考虑是往哪方面发展啊？就说比如说自己的事业，然后你是对哪方面比较感兴趣，想去做的？其实我对吃的感兴趣，所以说我打算着就是现在先存点钱嘛，然后后面再去学一下他们那些麻辣烫，然后以后开个麻辣烫店，我觉得挺可以的。你说想做餐饮，你能吃那个苦不？很累哟。没有吧？真的很累，你是没有接触那个行业，要是接触那个行业，真的会很累。像麻辣烫一般是晚上，是不是？晚上。你会从我们就算从下午6点钟开始，然后你会一直忙到晚上12点过后。我跟你说，很累的。但是这是数钱的快乐呀。但是你说你不是很喜欢做饭，然后你如果说去做那个餐饮方面，然后你是要请厨师吗？前期不会请，除非等我发达了，我才会考虑请。但是你说的是你在屋头都不愿意做饭，做的又不是很好，然后你是要去学还是？对头，我是要去专门去学，所以说现在正在存钱嘛。打算后期就学一下他们那些做麻辣烫的那些调料，还有等等之类的东西嘛。是这个样子哈。对头。其实哈，我感觉哈，创业再苦都没得打工苦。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一说起以后的发展规划，大哥以后想往餐饮业发展，也是带担心大姐不喜欢下厨做饭，没想到忍耐却是迎难而上。为了能够开心的数钞票数到手软，这些小苦小男人家是根本没放心上。只要夫妻手牵手，男女搭配干活不累，那不就是天空漂亮5个字，那都不是事啊。女孩子第一眼给我的感觉嘛，就是还是比较单纯，还是可爱嘛。然后就是她说的她想去做餐饮，我觉得她的想法是比较简单，她就是想感受那种当老板数钱的那种快乐，感受那种快乐。这个想的就很简单了。对对对，可能是社会经历不足。然后把这些问题想得简单了一点，太简单化了。是是是，当然每个人年轻的时候，我觉得都有那种冲劲，都有冲劲儿的时候，对吧？初生牛犊不怕虎嘛，对不对？对对对对。那到了我们这个年纪，慢慢的，你是因为社会把我们磨练成这个样子了。
对，我们可能倒回去十年二十年的时候，也有一些比较单纯简单的一些想法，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有想法当然是好事，但从另外一方面来讲的话，正是因为他现在涉世未深，比较的简单，想的比较简单，所以有可能他身边更需要一个像你这样有一定经历的人，能够在思想上帮助他去成熟，在行动上去助他一臂之力。不，就是我们可能思想上会有代沟吧。我跟他沟通起来，我会觉得我会很累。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通过一番的聊天唠嗑，大哥也是打心底的觉得大姐太过天真幼稚，把一切事情都想得太简单了，没遭过现实的毒打，对理想盲目的憧憬，初生牛犊不怕虎。红娘也是连忙替大姐圆场子，正是因为大姐美中不足，所以才需要大哥助一臂之力。你每个月然后你自身的消费是好多呀？那应该在1000以内吗？1000以内，就说你自己的消费不是很高，然后你要一辈子为了娃儿，然后去工作，然后去努力省时间用吗？首先我先说一下哈，我这个不是为了娃儿，我只是为了我自己。我只是希望我跟自己以后越来越好，而不是越来越撇，因为我觉得婚姻跟孩子不是必需品。你刚刚说了一下哈，就是说要两个人的月收入达到是2万+2万以上哈，那能相当于来说，你那个条件都对彼此的要求都很高，是不是？对你的要求也高，对我的要求高。我能保证我自己能，反正都要赚到，月收入哈1万+以上。那你的收入也要说月收入了，也应该是要1万，最低要1万，然后我们共同的那个财产那个月收入才能。是2万+以上，对不对？但是哈，我工资不可能一直这么低噻，我肯定会涨嘛。然后你应该也有会涨工资的可能嘛，对不对？只不过这个没那么快，可能会在后面5年到10年这个期间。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大姐是张口闭口要车和房，大哥也是不常的噎着呢。自己的月收入2万足够自己吃喝玩乐逍遥自在，但是以后两人要是真的结合到一起了，大姐的这点工资是根本不够看啊，就是孩子的奶粉钱都凑不齐。没想到大姐的回答真是意外啊，直言30年河东，30年河西，莫欺少女穷。我觉得可能是女孩子太年轻吧，然后说出了一些话，我感觉好像是天马行空一样的，不切实际的一样的。比如说呢？你像他说的是双方月收入当然2万+以上。我这边如果说按照评分的话，我这边没问题啊，他那边就有问题了。他是现在是3000一个月，他说5到10年他能到1万，他这个5到10年就有点不稳定，不确定的因素太多了。我就觉得他是那种就是全部想靠男孩子的那种，他不是说自己想努力的那种，知道吧？所以说就这样。如果说我一个人的那个月收入是2万以上，那我为什么要选择他？他，不会做饭，自己能力反正也就是每个月3000块，长得吧，反正也就，那个样子是吧？就算那个，我听你这个言下之意是你有点嫌弃别人。不是说嫌弃不嫌弃吧，这个东西按照现实来说嘛，是不是？我如果说我2万+，我每月收入是2万+以上，我为什么选择他？我有更多的选择，对不对？我去找他不会做饭可以，他只要长得漂亮，然后他长得不是很漂亮，只要会做饭，然后会做家务，什么东西他会做，是不是？我也选择那一种，是不是也可以啊？是不是？我自己赚钱养家，他把家里面顾好就行了呀，是不是？他这个什么都不会，然后要求又很高，我觉得就有点不切实际，天马行空了这个想法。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看到大姐说话天马行空不切实际，自个活了这么多年，从来只见过男人给女人画大饼，还是头一次见女人给男人画饼充饥啊，也是心里头不平衡了。自己的月收入2万以上，何必找咱大姐这样似的？要颜值没颜值，要身材没身材，而且心智也是优质不成熟。这些话一说出口，咱也是无功吃萤火虫，心里有数了啊。说实话，我现在还真不太清楚你们对于接下来选择到底你们要持什么样的一种自己的态度。那么我们接下来就让二位
做一个双向的选择吧，好不好？啊，请你们先呢背对背站好啊。那如果说你们，那如果说你们愿意选择对方的话，就请为对方转身。那如果不愿意的话，就面朝自己的方向，继续去寻找自己的爱情，好吧？三、二、一，来，两位请选择。哎，我觉得吧，他是一个挺优秀的人，但是呢，我觉得我不太优秀，我觉得我配不上他，因为他是一个好人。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我们的思想层次应该不在同一个地方嘛，可能也有许多不合适的地方，就的确很抱歉啊，就希望这位男嘉宾可以找到更优秀的另一半。就十多头猪全卖了，能透露一下这十多头猪卖了多少钱吗？卖七万多块钱。卖七万多块钱，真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啊。咱大哥一上来就爆出收入10万以上，见面又是杀猪宰羊的，就是不知道费了半天劲能否把这漂亮媳妇捞到手啊。咱不是有退休金吗？有啊。啊，那退休金不从哪个单位退下来的呀？啊，在那个化纤厂。那在化纤厂是做啥？纺织工？都是后期，都是后期补的了，先头那阵干了没干多长时间，完了之后那厂整修不上班就都给辞退了，完了后人就补的。咱退休金是多少？也2000多块钱。2000多多少啊？2200多。这个是平房回迁，这个是我爸给我们的，三个孩子一人一套，完父母留2套。那老爸老妈这是给咱房子，那老爸老妈不给房子，咱自己还有一套房子呗？啊，对，也是在四平。哦，那套房是咋的？这不孩子也是没结婚的吗？就寻孩子到结婚就给孩子就完事儿了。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飞机上打点高水平啊！别人费劲巴拉穷极一生，白了头发黑了皮肤才勉强有个居所，但是咱大姐家里是百货大楼卖西装，一套一套的，就是兄弟姐妹们一人一套还有剩的。咱可不是厚脸皮啊，就是单独嫌人家房子住不过来，分咱一套，咱替人家缓解压力。咱到大哥家了，这就是大哥家那个村儿。那个你感觉咋样吧？你这环境或者啥的，有的怕那个从城里来的怕适应不了。这个倒没问题，没问题啥的。来，过来过来过来吧。还差不多羊圈上回去也行了。那个就是哪个？这太远了，这咋走都不知道啊。走没问题。这这农村道走吧。过去行呀大哥。我咋感觉那羊好像比之前少了呢？这少一部分，有那老了病残的，冬天晚上都卖啥？那就是卖了，卖多少钱呢？卖亲戚羊行不高，不高这帮这还100多呢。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还没等见着大哥的人呢，红娘也是扁的挑水，心挂了两头，生怕大姐这温室里的花朵受不了农村的风吹日晒，没想到大姐却是直呼都多余了。天空飘来五个字，那都不是事儿，那咱们就骑驴走着瞧吧。你好。人还行，人感觉行。大哥家放羊穿的这家的，我告诉你，这个岁数了不看外表了，一个是那个找你对心情了，一个是你太年纪的那个那什么呢，为人处事，为人处事呗，你对不对？那样还行，是我瞅行，瞅这样在农村能待着，就农村院就行了，他也不挑咱们，咱也没啥说，我瞅行。瞅行了。行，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摸着石头过河，稳稳当当啊。大哥一见面就直呼相中了，只要人家对自个没成见，别说后续相处了，就是马上领证都没意见。大姐那头也是拍手叫好，大老远看到大哥拎着鞭子就知道人家他是本分靠得住，而且也是一点不图财不图色，只要性格为人处事过得去，那就能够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那对你那朋友来过来、啊、朋友啊、嗯、哎呀哎呀，那行，走，咱往回走走。啊，羊往回走吧。羊赶，你上车吧，上车。羊赶回去，羊赶回去，去去，后边的。羊走了就回来了，个儿就撵回去了。啊，大哥开那个车出来放羊的，也是这天了，不像说春天、夏天啥。春天、夏天、秋天那个还行，那冬天的话都得开车放，是不是？嗯。啊。像我们这放羊，我也是养羊的，这狗都好使。这人我告诉你，还能干呢，这一年就自己。我跟你说啊，从小没有父母，他实际姓单，我人都管他叫单金洞子，他爷爷奶奶养大，自己从小就放牛，差点没冻死，老能干了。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咱大哥回家的路上，
好巧不巧碰到了隔壁老王，一听说单老头上节目相亲了，这嘴巴马上就跟开了闸的水库，止都止不住。可是把大哥里里外外上上下下夸了遍，咱大哥父母双亡，毛都没长齐呢，就放羊劈柴为生活打拼，差点就一睡不醒啊！听到咱都打心里佩服人家。啊，这个猪是不是比那猪肯定得贵啊？比那猪啊，这玩意对。贵点他乐要这个，差一块多钱啊，差一块多钱一斤呗。大哥，就这年前这一个月呗，就相当于十多头猪全卖了。能透露一下这十多头猪卖了多少钱吗？卖七万多块钱。卖七万多块钱。他这羊和猪一年十万块钱肯定是能挣了。一个老爷们儿给这家整这样不错了。你就是这种人，你就跟他，你就是说的，你就是不能说遭多大罪，知道不？腐啥样咱是不知道，但是人没处的性格说的，那你说咱们瞅的都挺好，每个人都有点脾气有点性格，但是这玩意儿就得通过处咱才能看看往后能啥样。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前有妻有团神威天降，后有大哥卖猪怒赚八万块，这一来二去听他大姐腿直软啊，人家这拎个鞭子喂喂饭，一年就轻轻松松十万到手，以后跟着人家过日子，不说大红大紫大富大贵，但是吃穿不愁衣食无忧的肯定妥妥的，物质上是满足要求了，就看咱大哥的脾气性格能否过关了。这锅里整的啥呀？我炖点骨头，我是搞点豆角，没啥炖的。排骨炖豆角呗。嗯。这排骨是咱自己家的猪吗？是跟家猪。是那个大黑猪吗？是。哎呀妈呀！跟前不是你不像市里，这买点菜可炖的了。我买点条鱼，我还有点买点菜啥的看看。不是，现在菜有多少钱一斤呢？也没问多少钱呢，我都抓完了，那算完账我就付账了。你就看看大哥买那个菜鱼，这都是现买的，对不对？而且我注意到刚才你看到我说了这个蚕蛹，如果说今天你不来，大哥自己能舍得说的买那么多蚕蛹吃啊？对，肯定不能。那个四十多块钱一斤呢，现在四十多，给这块我估计得五十多。人家这个心啊，就是说的，我来客人了，来啥，这个心不抠，你知道不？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大姐一进门就看到了大哥提前准备好的东西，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里游的，平常逢年过节才舍得入嘴的东西，咱大哥这次是破天荒的一应俱全。红娘看到大姐情绪有所触动，看准时机也是直接出手，直言大哥是真心实意来相亲的。大姐也是直呼打心底的感动，以后跟人家过日子指定不会抠抠搜搜的。你要说我给农村，我跟你说，我待的地方比这个环境恶劣多了。你就给山上那小破房，你这采石场能啥样？就那破房子，两间破房子。最那啥的时候，我自己在山上。就你当你妹妹在啊，我自己晚上我自己搁这儿看。你待几年了，在那干？一共待五年，比这恶劣多了。那环境就那小破屋，你做饭的时候，有时候中午没有做饭的，你还得给工人做饭，挺朴素的。我上班啥样，我就下班啥样，和你似的，就穿啥衣服，说的换啥呀？他说的，妈，大哥没回家换衣服。我说的，你就是换不换衣服能咋的？我说我上班就这出，下班还是这出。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别看咱大姐表面上是养尊处优，但实际上吃过的苦可是一点不比大哥少啊。光秃秃的山上就搭了个破帐篷，咱大姐硬是顶着寒风睡了好几年，别说是身子骨承受不了的风湿病了，要心不是铁做的也熬不过来这五年啊。咱也是无功吃萤火虫，心里有数，大姐的目的就是为大哥打上个强心丸。咱这咋说，咱这农村院吧，反正环境不咋太好，但是你收入上反正也不那么太多，反正你的要求上，反正别的咱不用说，就是看咱俩演员是，你看我能有没有啥反感，没有反感，就是我是咋的啊？就这些年了，要不他问我，他说的你这我一个吧，我俩离婚之后呢，孩子归我了，就是归他了，完给我这待着，完了这些年呢，孩子小，完了也没找人说有个儿子呢，都你不管是他爸管不管，现在咱那会儿呢，都觉得是负担。那孩子也挺大了呢，不都得三十来岁了吗？我儿子二十八了啊。他现在跟对象给南方上班啊。完我这要他说呢，我说我是哪儿都行啊。那孩子啥，不也没有啥负担了吗？孩子都成家了，各位没结婚呢现在啊。是咱孩子吧，那都不是说是，你说你很好人家，你说像咱们这样的哪家没有孩子，都得有孩子，是不是？
再一个孩子方面，你要说孩子为难找崽儿的，有点啥事咱也不能守孝，咱别说有多多帮少少帮呗，咱别说你孩子我孩子了，咱得有这个想法，咱俩能过长远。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大哥眼见时机成熟，也是直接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直言大姐对自个的印象咋样？但是人家也是千年的狐狸万年的龟，没有张口同意，也没有闭口拒绝，反而是直接说自个儿子没有结婚，就瞅人家的意思，傻子都心知肚明啊！不出钱，这事就没得谈，真是无精彩周杰伦，精彩绝伦啊！反正你像你说你也退休了呀？这也有班是吧？退休你工资钱呢？你说你挣多少钱？这我也不过问你挣多少，那是你的，你个人存的，你个人喝着攒的。我这个这农村我的院咋说？要说咱俩要能过，反正太大希望没有，一年反正十来万块钱一年。我咱也不用创业，就这些玩意，我就放放羊，你就给我做点饭。咱你要说吃啥，我就跟前没有，我去买去。你做完了，咱俩我还招方便吃的。哎，你也乐呵了吗？饭不成问题，因为做饭他说你不是做那个，哎，你跟我说我要在家我可以做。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板上钉钉，没得跑啊，掏钱这最要命的一关过去了，大哥也是一点没有停下来的意思，也是当着节目组的面拍着胸脯保证以后过日子大姐一分不用出，而且做饭也是要往四个身上揽，咱大姐要真是八抬大轿嫁进家门，想想都是飞机上抹胭脂，美上天了啊。在那个市里又有楼，还也他们退休了也有退休金，条件都挺好，为啥上农村来呀？咱这环境也不那么太好，我说那意思，市里头不也能混，不也都挺好吗？还是怎么个事儿呢？就担心这些是不是？是啊，你不消停过日子吗？你我告诉你啊，为啥说的那个没给那个这些年，你说的就是像他们这样的，这朋友也有，今儿给你介绍一个，明儿给你介绍一个，就头两年给我介绍的，说的人家退休了，一个月挣3000多块钱，现在就找你了。帮我说的，我说这3000多块钱要不够花咋整啊？咱也没说别的，我还没说别的，就是刚见面就搁这唠嗑呢啊，还没说吃饭怎么的。人说了，那你钱你一毛不拔呀？那我这钱还没结婚呢，你是不是当妈的有点正事儿？将来孩子结婚了，咱不能说一点不给孩子拿吧？是不是？所以说这个钱像大哥说的，那你那钱你个个的那啥玩意儿？你个个说我也不要你这钱，我也不要咋的，你就这句话一说，你这叫一个爷们儿，你知道不？你这爷们儿说的话，大哥吧，一进院啊，跟你说，一瞅这些东西，就是正经过日子人，你知道不？这个人挺能干的，完了呢，就是养这些东西，你一看就是，按咱们的说法啊，就是物有所值。人家就是养这些东西，你一瞅正经过日子人家，你说咱们女的找对象，不就是找个依靠吗？虽然前头聊的是眉开眼笑，但是大哥还是心里头都不踏实，觉得人家城市里的千金小姐钱不缺饭不愁，干嘛跟着自个这个农村老汉吃苦受累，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大姐一听也是敞开心扉，直言人活一辈子不容易，这么大年龄了找对象无非就是图个心安过日子，之前也见了形形色色的人，但是说到踏实稳重，咱大哥可是头一号的，必须得善良。你说咱找对象也得找个心里善良的人，说咱也不能说的，你看人家说甜给人骗走了怎么的，这事咱就是我绝对干不出来。说咱们好，咱们就给一起过；说过不了，咱也不会坑人家，也不会害人家，也不会骗人家。任何事情都得慎重，不能说的那个啊，你看那个行了说，结婚了完了再那个离婚再啥，那能那么干了吗？不能。所以说的必须得说的。这绝对的认可了，完了之后这手续一办，哎，这样就落地了，你也是安心了，我也安心了，你对不对？那个也感谢那个红娘呗啊，让咱们认识，完了希望咱哥俩呗往后越处越好。好，昨晚上我杀个小羊，知道说今儿你来，完了特意杀小羊让你都大伙吃吃。啥时候杀的呀？昨晚贪黑杀的。感觉就是从抓猪的时候，你就咋不搭理大姐呢？这样事我就瞅咋瞅像我姐姐，像我姐姐。我说瞅这样，我说她岁数大，你这瞅这样得大3到4岁。都说伤筋动骨100天，那伤了心估计得躺上大半年啊。
咱大哥为了这次相亲特意杀猪宰羊，没想到一见面顿时就后悔了啊，这心可真是碎了一地啊。这一握手拉拉巴巴的是吧？拉拉巴巴的那咋、这两天干活就秋收了嘛，忙的、这真是干活的手哈。是你做完人你就得干活啊。我种的我个人有4场多，我就种一场地，那地卖了。哥，我这一瞅一下子多少只羊啊？这帮也100多，咱这羊就是小野海羊串子，就串二串子，但是就是喂了羊，喂羊羔，卖羊羔子，这小羔下着羔子，这也养活2个来月就卖了。那一只羔羊能卖多少钱？公羔是600多，母羔就500多。那你比如说就这一群羊一年的话，咱的收入能多少钱？能收入10万块钱，能收入10万块钱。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人家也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红娘跟人家打招呼刚握手就被震惊住了啊！介绍了这么多的相亲老大哥，要说手最糙的咱大哥还是头一个，每一个老茧的背后都是大哥汗流浃背的辛酸事啊。不过一码归一码，拎个鞭子一年就净赚10万多块，要说眼不红咱可不信啊。瞅这边还养这么多猪呢，哎呀妈，养多少头猪？大的10多个。大的10多个，小的多少啊？小的还有7个。咱上那边的，我喂点，给点棒棒棒。这真挺能干的你啊！昨晚上我杀个小羊，侄子说今儿你来，完了特意杀小羊让你都大伙吃吃。啥时候杀的呀？昨晚贪黑杀的。哎呀妈，大哥，这个、你就说大哥也没啥表示的，就杀小羊，完了就分点肉吃，咱们。这肉都你看多好多新鲜呢！哎呀妈呀，就是特意杀这羊啊！不是，那你这多佩服你，最起码你一羊得多少钱呢？你说啥？现在不值啥钱，羊现在掉价，就大伙儿帮吃吧，个人也吃不了。但这羊肉不缺呀，啥钱吃、啥钱可以宰一个。他要能吃羊肉的，到我这儿羊肉都得吃够了，这不有的是吗？羊肉管够是不是？是羊肉管够。小羊说杀就杀一个。那是啊，真是冷城墙上的守卫高手啊！咱大哥还真是踏实能干啊，不仅养了100多号羊，而且这黑猪也是遍地跑，在咱看来这可都是白花花的银子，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咱大哥这次还真是豁出去了啊，知道自个一早相亲头，天晚上特意杀猪宰羊，要知道这一只可就是几千块大洋。都说伤筋动骨100天，咱大哥要是这次没能成功抱的美人归，把心给伤着了的话，估计能躺在床上后悔大半年啊。就是他这样啊，咋还停个车呢？别人来了呗，没事。大哥，那俩人咋不吱声呢？不知道啊。亲戚也好，啥也好，问他家人哪去了？大哥呢？啊，去那个放羊去了。什么人买羊？那儿哪儿呢？那边那放羊。哎呀，那人他白花的都不是羊啊，他妈连人没看着呢。小人是真的。啊，那羊看见了没？看着大哥是的。对呀。往前走走。大哥，哎呀还放呢。你好，我的手啊，知道吗？你好。不是，我刚才一进院的时候，咱家院里停个车，完了还有俩人儿，给他抓猪，是要抓猪的呀。回羊看，没见你抓猪的，这羊不得撵。羊，我说羊捐上，羊种子去，去，咱先别耽误人挣钱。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迷糊着登场，咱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刚到了大哥的家里，却发现大门敞开，里面却看不到大哥的人影，整的红娘和大姐都手足无措了啊！咱大哥昨天还杀猪宰羊呢，咋今天就没查无死人了啊？原来一问才知道，人家是趁着人没到，把羊给事先喂饱了啊。4个大的你能挑一个呗，先把那门吧开开，现在端出几个钱，剩几个他的就进去。也没说啥价到底儿啊，猪啊！你那个旁边那大肥，给你最高价12，你要感觉行上车，不行我们就走了。最高12啊！你那太便宜，那高全说13了。你那没啥猪，大姐，你那红毛，你让我上车，我也行，大老远来了，来2趟，让你抓一个去。行，来给我吧。不贵，猪都涨价了，他这半猪，他这是卖的贱。你不涨价，你分啥猪啊？你那猪纯大肥呀，那肥肉的。行，那就纯把猪肉热满肥肉，你要热满肥肉，然后行，我再给你。行行，那先让他抓一个去吧，管贵贱的。卖吧，卖便宜了，说这笨猪。猪价都涨了，是不是？都涨价了，看了半天，人儿咋样？啊，一个人是，农村庄稼院意思，挺能吃苦的，挺能干的。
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咱大姐一听到大哥价钱卖少了，完全都忘了自个是头一次见面相亲，而不是人家自个的媳妇啊，马上就开始跟收租的理论起来了，直言大哥这是做亏本的买卖。看人家的说话急促和着急的神色，看来是打心底的当成自家人了，该出手时就出手。红娘也是看准机会询问大姐的看法，人家也是直呼大哥是踏实过日子人。对，大姐你上去帮你堵的，单整一个他不过去。对，那不用，那不用那个吗？装哪个？撵那个呀？硬撵，快撵快撵快撵！对，快猛点的。哎，进来了。行了，我锁上了，要不他一进去不跑吧？不这么卖，多亏呀！你看，要是俩人说家还有一人，也不这么养了。那养猪就是正常的，就像是喂饲料猪，四个月出栏那种呗，那多好啊！你这那多长时间能出栏呢？完这时候你说这还贵呀？这过年杀年猪这卖，照那个饲料猪得多贵两块钱。这还这他说贱说肥，这就是做买卖人就这么说话。谁买卖人要说那这猪贵，还这么买你不得赔吗？谁这么说？咱看这么亲事也是，铁头戴了钢帽子，保险的很啊。屋还没进呢，手都还没牵上呢，大姐就把自个当成人家媳妇了，又是帮人家抓住，又是帮人家喂。咱来的时候天才猛呀，等完事的时候天都漆黑了啊。相亲不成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咱大哥要是不发点工资意思意思，那可是说不过去了啊。就后边来，姐，这都跑了。就手抓肉是不是？我不拿出来不行，都糊大地儿了。大哥昨天知道咱今天要来，昨天晚上特意现杀了一只羊，现杀的羊，真的。这个羊心挺好，我没什么也够意思，但是吧，这个羊，这个心咱们得领，心一咱领了，但是没弄，没吃明白，没吃明白。这一只羊应该现在这羊到这个时候了，秋正好这是遛秋茶的时候，把羊汤好好吊了，那还了得了，有香菜有茴香，吊点羊汤喝那可多好啊。他一个人咱得理解人家，实理上他安排不开，安排开这么大个屯子，三千两后肯定得有，还挑近人，你们也在这喝羊汤根本吃不了，咱们吃几口啊，完大伙都在这吃了，完还好事还当了，人缘还有了，哥还没忙活着，不能等着咱们这么晚再包饺，尤其是这个工作，他不像说来的且他今儿不走，还得到处时间给你们让出去，完了还得忙整，反正多麻烦呢。咱看这么亲事也是，神枪手打靶百发百中啊，一听到大哥为四个特意宰了头羊，大姐也是打心底的感动，觉得自个在人家心里有分量，不过一码归一码，羊是好羊，但是咱大哥做的可不咋样啊。好在大姐也是打心底的理解，人家忙东忙西的有这心意就已经不容易了啊。饺子我的面不够，我还现货羊肉馅儿蒸饺啊。啊，我说的给衣服脱了都伸手，不伸手得吃到啥时候啊？太晚了啊。行我想进到你们家院就抓猪的时候，就整个那过程我都在旁边观察了，大姐啊就特别热情特别主动的，又帮你抓猪又帮你看猪又帮你干啥的，然后你看一进屋就是包饺子，你看吧上手啊咔咔就开始和面。嗯，我咋感觉就是从抓猪的时候你就咋不搭理大姐呢？这样是我就瞅咋瞅像我姐姐，像我姐姐，我说瞅这样，我说她岁数大，你这手量得大三到四岁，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大哥看到大姐为自己忙活到天黑，也是看在眼里感动在心里，可唯独就是演员没合自个心意，直言人家岁数太大，难不成瞅着意思是这个羊仔后悔了？小梁你最低得大我差我大三岁吧，有没有啊？那你今年多大岁了？我今年55了。我比你大正好3岁。嗯，看着老了。那不是，不是，长不老。我不介意，因为啥？就是三岁两岁，谁大个三岁两岁，小个三岁两岁都无所谓的事儿，因为已经这把年纪了，就是正常的身体没啥毛病，差个三岁两岁的，我觉是没有啥问题。我介意，我介意，介意瞅着就比我老。根本谁是个男的都瞅着隔人家老婆都瞅好像年轻一些好一些，俩人出去一瞅这是他老婆，因为不能说一瞅哎呀这咋像他妈呢，这就不好听了吧。
脾气急，你瞅那样，就跟我卖猪似的，这是不是他们家？要是他们家的，你要是我们俩倒过堆儿，那猪干脆就不卖了，那这是肯定的。这玩意儿我要真的就是这家人的主人，肯定不能让他卖。另外就卖也得商量，俩儿子把这玩意商量，干讲话也得往上调调价呀。现在猪属实涨价呀。都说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大哥是介意大姐比人家年长几岁，但是大姐却是一点不嫌弃这个弟弟，只要身体没啥大毛病，性格演员过得去，就能跟人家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不过一码归一码，咱可没想到人家说着说着，兜兜转转又聊到卖猪的时尚了啊。这人你没说到家，说到家就开始指定管我，里外都得看，都得听他的，不是光看演员，瞅了一人就瞅出来了。那咱俩去，你喂猪你就给我当姐姐吧，我瞅你真挺好。他想找个年轻漂亮的，他现在就是说，他现在已经他有一点，有一帮羊，有几个猪，他觉得他条件好呗，他就寻思他要找一个年轻漂亮的。岂不知吧，年轻漂亮的是有，你农村不一定就适合你。但是吧，我呢虽然说比他大几岁，找除了岁数找像我这么就是条件这么好的，没有负担的，人心地善良，真心实意故意的不好找。可以没有说，是吧？对，你就是说当个朋友处，当个姐和妹哥兄弟来往，确实我比你大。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咱大哥的爱情来的错，不及防卫的也戛然而止，生如夏花般璀璨，败如秋叶般静美，最终也是相亲失败，遗憾退场。那跟我说，这车鞋啊，完了说姓啥我都忘了。等那边，姓啥了？昨晚到家挺晚呀，天天哈。对。刚才姨在门口说这个昨天介绍完都忘了你姓啥叫啥了，那咋整啊？再介绍一遍吧。真是唱戏的不看剧本，属实离谱啊！昨天还情投意合，嚷嚷要领证呢，结果第二天一早连姓甚名谁都忘了，咱看这是睡糊涂了，还是把大哥当球踢啊？不，这个兄弟就是勤俭的标兵啊！我对生活上，电也省，水也省，而且呢，这个各种东西吧，你像这，比如说这个，穿衣服，埋汰我就行。我一般呢没有贴着的衣服，我现在我的柜里衣服能穿一辈子。你多少年没买新衣服了？我媳妇走以后我也没买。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哥闪亮登场，真是城墙上的守卫高手。是咱大哥先前也是为祖国抛头颅洒热血的有志青年，几年的军旅生活不仅让大哥养成了规律的生活作息，而且就是勤俭持家方面也是杠杠的。对四个是抠的，是几年都不舍得花几十块买衣服，但是对儿子都是十几万的往外撒。2007年58岁走的，得癌症，他是甲状腺链碱性出搏呀，5个，后来发展是转移了，等直到是癌症的时候到肺子了，那个瘤是鸡蛋那么大的。哎呀，没办法，人家一生啊没法料，不知是啥钱走，把我扔下了，那挺孤独。咱大哥也是厨房里的案板，尝过爱情的甜，吃过爱情的苦，本来以为媳妇何妍只是进了梦乡，没想到进的是阎王的故乡阎王殿啊。妻子由于癌症离世，现在想想都觉得后悔啊，要是能够早点检查到，趁着为时不晚，说不定就能把媳妇从鬼门关拉回来。就剩咱大哥一个人孤苦伶仃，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就看能否抱得美人归了。你这还没吃饭呢，我看没有啊。那你快先吃饭吧。你不是，我等着你们，我先等着等一会儿吧。行，等我让一起吃饭啊。哎呀，那你平时自己的话你也做这些菜吗？我自己反正我就做点菜就行了啊。我你说我自己他就好糊弄了啊。今天寻思这个我们来了啊，多整两个菜。是，哎呀，天没亮呢我就整，哎呀，就整了。那你先吃饭吧，爷爷。天空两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看看给咱大姐着急的啊！为了能以最好的状态上台相亲，人家又是梳妆打扮，又是收拾屋子，忙活了一天都没吃上热乎的饭。不过这可又让咱红娘蹭上一顿饭啊！你老伴儿啥时候没的？哎妈呀，都死多少年了？好像现在得说20-30年了。
嗯，早就没了。那时候我才多大呀，还不到三十多岁吧，就没了。30多岁他就没了。嗯，他啥毛病走的？肺癌。真是黄连树上挂苦胆，一个更比一个苦啊。咱大哥和大姐经历还真是相似，四个的枕边人都是因为癌症离世，生如夏花般璀璨，败如秋叶般静美。大姐的前夫离世时四个才30岁不到，现在算起来一个人孤单寂寞熬了几十年啊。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就看能否为脱贫攻坚出份力了。多长时间了？没有多长时间呢。这冬天时候是没啥事儿，我就搁这屋打。我一天有时候打两套三套的，没有准儿。这个，手绢儿。手绢儿。这不是扇子吗？扇子不少呢，姨呀，我这一看一堆呀。哎呀妈呀，就是玩嘛，就是这个。啊，就是这玩意嘛。啊这拧秧不就这些东西吗？别的还有啥呀？嗯呢，就是这玩意儿。反正就这么拧。哎，对呀、啊，你是手绢会不会转？就是这个，就这样，啊、就这个，啊、就这么转呗，就是。真是刘备编草鞋，手艺高啊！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往事不堪回首，当趁东风。大姐为了能够更好的展示自个，也是直接献上了才艺。人家不仅会打一手太极，而且扭秧歌也是一绝。以后要是八抬大轿嫁进家门，你牵我手，我搂你腰，那大哥大姐就是广场舞上最靓的仔啊！啊、哦，不是退休的，不是，嗯，没也没上过班、嗯、没退啥休。你是自己买的社保，自己一个月反正开点儿。钱也够花了啊，自个儿钱自个儿买点儿，就自个儿买的，不用那个问姑娘。那个能，那个是社保有了啊，1000多块钱的啊，对对，1000来块钱。医保的没有吗？没有，没有低保，有低保的还能开。医保那没有，嗯，医保没有吗？居民医保有吧？啊，就是那个交钱的那个看病那个啊，那个报销那个交了，有也报销。你这属于那能合吧？啊，那都交完了。嗯，哎，你几个孩子？我俩。都什么孩子？一个姑娘，一个小子。啊、哦。儿子吧，搁敦化，他是开车，就是收粮的。啊、哦、啊、嗯哦。姑娘是搁华的。啊、哦，干啥的？搁华的打工呗，给人家。俩人生活都挺好呗。挺好，姑娘儿子都挺好，那生活。嗯。那也省心了。嗯嗯。反正这看着面相，看人这样吧，还行，挺实在给人。嗯。啥的都没瞅着，没寻思。那你咋不瞅？那你寻思啥了？没寻，不知道，没寻思，也没寻思，我就这样事儿，糊了吧唧的。真的，真是冷灰里爆出热栗子，意想不到啊！咱大哥才刚踏进家门，连沙发的座都没碰到呢，就开始打听起大姐的经济条件了。咱看了这么多相亲节目，见过大姐提要求问条件的，还是头一次碰到大哥了解情况的啊！好的，大姐是一字不差全盘托出，就差把孙子的生辰八字爆出来了。大哥也是觉得人家实诚没心眼，老乡见老乡背后来两刀，自个肯定不用怕人家使心怀鬼胎。第一个性格就是这个，可能累啊，也不愿意收拾，可能是。啊，你觉得他这屋子收拾不太利索？嗯，姨是那种大大咧咧的性格，就是啥吧，说我这事儿不抠得太细。完了，但是虽然说这个屋子看起来没有你那么板正，但是他有一点好，啥事儿他也不往心里去，他计较的也少。爷人没有随缘生美的，像这方面吧，我可以督导他。对，逐渐养成。嗯。对，跟什么人学什么人吗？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前头还觉得大姐老实板正，没想到进门看了屋里的格局后，却一改先前的态度，觉得大姐不利索。红娘也是看在眼里，急在心里，连忙替大姐圆场子，直言大姐性格就是大大咧咧，不藏心眼，金无足赤人无完人。那咱们就骑驴看唱呗，走着瞧吧。属牛的啊，属牛的，嗯，75、67。差九岁，哎，我也不知道差几岁。哎呀，我家老头死，那老头他比我也比我大不少，大好像我都不寻思大不大多些啊，不寻思都那事儿都不寻思啊，嗯，就这人合适了就行了，这样大小能咋的哈？嗯嗯，这回细看看书没？细看了啊，怎么样？嗯、还行啊，细看了也还是不满意，是不是？行，嗯。反正呢，你这个人呢，我也看了，咱这，竹筒倒豆就直说了，完我挺相中你这个人的。叔，说，哎呀，我挺相中你的，当时你心里边啥心情？我真是没想到他相中我，我也挺瞅着也挺满意的。你瞅着也挺满意的。
嗯，长得不磕碜是吧？不磕碜，这不是磕碜好看哈、哦。这个事儿吧，你说咋的？岁数大了不用寻思那个，你说咋的？脑袋好使，我就喜欢人脑袋好使。你觉得属脑袋好使？嗯。姨，你咋看出来属脑袋好使的？你这说话吗？说话唠嗑呢？这脑袋就好使，他脑袋好使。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一听说大哥比自己半轮多，大姐也是打心底的不介意。只要人反正性格合适，那其他啥啥的都无所谓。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大哥竟然直接表白，直言余生想跟大姐一块过了。看到大哥不惧风雨勇敢追爱，大姐也是一点不藏的掖着了。好的恋爱都是双向奔赴的，咋看可以提前宣布结果了啊？说话一套套的，挺让人宠，挺崇拜的。钱上这方面咱们说明白，嗯，你的钱呢不用动，我呢是那吃喝咱们都在一起了。怎么我也没寻思这事儿啊？我也不寻思，你说我这人就是大咧咧，一般的事儿都不瞎寻思，也不寻思。你给我20万得了。我没有，要有我就给你。大咧咧，真是大咧咧。挺有担当的，我都没寻思，你说啊，你都没寻思到这儿，属寻思到这儿了、嗯，是不是？这30多年了，也没接触过这事儿，一下子有点懵，是不是？嗯呐，发懵，不知道。他这人呢，就是单纯，嗯，不像那个其他的事儿贼多，嗯嗯，不出去，我不出钱，我就寻思，你这难管咱能过去，能活也能吃饭的就行。嗯，将来咱俩成了呢是。是登记呀、还是不登记？这是跟你提出这一个问题啊。那你说登，那登不登啊？那你说，那我不知道你咋想的。哎呀，我都寻思你咋愿意登就登，反不登就不登，我也不管呢。哎呀，是有很大的关系。登记吧，它是一种国家承认的、法律承认的婚姻。嗯嗯。不登记吧，属于搭伙。大伙随时上火、登记还是登记好，那有证啊，那大红证啊，嗯，到时候你想跑也跑不了了、不跑跑啥呀？那我们上次来相府来了吗？还奔跑吗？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别人家上台相亲，都是大姐张口闭口要车房要彩礼，真是大姑娘做花轿，头一遭啊！咱还真是头一次见大哥要钱的，而且一张嘴就是20来万。咱看要不是大姐囊中羞涩，不然瞅这架势还真是想给啊！大哥也是打心底的觉得人家单纯，老乡见老乡背后来两刀，以后跟人家搭伴过日子，晚上睡觉也不用留心眼啊！你看姨多实在，嗯，登吗？登啊，嗯，我他说他登吗？我也不懂，属想登啊，那就登呗，嗯，我也想登，你也想，因为啥呢？登了不就完事儿了吗？心里边落底是不是？嗯，他没有这事儿那事儿的吗？嗯，应该登记，不登记那就是白扯一个，就瞎混那是、那就没有安全感。真是端午节吃粽子，皆大欢喜啊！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不相逢。咱说，只要性格演员过得去，那人哪个大哥来了都是轻而易举啊！毕竟，只要不求财不求色，不挂羊头卖狗肉，虚情假意的都是来一个成一对，来三个成几双啊！哎，早上好，我跟你说，今儿我们来了，我。昨天跟我说这个拖鞋啊，完了说姓啥我都忘了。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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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姓潘，姓潘，姓对，姓潘。潘兆奎啊，潘兆奎，嗯。谁你我都忘了，你姓啥我忘了。我姓曹。姓曹，曹什么？曹艳琴。曹艳琴，嗯，这次得记住了啊，这回得记住，尽量记住，这回记住了啊，大回事儿啊。然后那啥吧，那个姨来了，熟的姨看看咱这屋啊，看看吧，啊，嗯，先看里边，可干净了啊。这边是仓库，也是个单间，对。干净人吗？嗯，这也有床啊，嗯，人家是挺整的挺好，嗯，替我是抢，我也不愿意整。意思是他收拾的干净，嗯，礼物反正不太怎么珍惜，就代表我这个，当大哥的一番心意 啊，成也不成了一种爱慕的心意啊，啊，就是北京啊，温暖我的心，温暖你的心啊，嗯。哎呀，别说，嗯，跟我姨这个貂还挺配呢。直接围脖子上，是给这个他一种温暖。虽然现在还没成呢，啊，
没人给我送过、啊、我今天这不管咋的，老头还给我送个围巾呢。你不管送多送少，你给你送点儿，那就是我感觉我就不少似的。咱也没有接过这些东西。嗯，叔二姨，是我是这么觉得，你们俩吧，既然说都有这个心思，然后我看对彼此也都挺重视的，那你俩就好好处，是不是？俺俩好好处。啊、嗯，好好处。我希望下次来华店的时候能喝上你俩的喜酒了。我给你打电话。行啊。嗯能不能喝上个姨？能能啊！他说能就能啊！行，那你俩好好处啊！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来台啊！昨天还是情投意合，哎，刚见了第一面就嚷嚷要领证呢，结果第二天一早联系，甚名谁都忘了啊！咱看这是睡糊涂了，还是压根当小孩子过家家？我没得别的，老妹儿啷个大方，给你送几千上万的包包，但是我可以送你1000到2000之间的礼物，1000到2000我还是不能接受的，因为你想嘛，在我们这行选我的朋友些，然后同事些，人家的男朋友老公肯定送的都是啥子5000-6000以上啊，都是牌子化那些，肯定1000-2000真的有点太少了。不是金刚钻，不揽瓷器活，咱大姐是没有富贵命，却有富�贵病啊。自个累死累活，工资3000不到，但是张口闭口的礼物都要6000-7000打底。别人相亲都是找对象的，咱大姐是来许愿时投愿的啊。今年24岁，现在是在一家医美当前台工作，月收入是3000元。我曾经有过一段情感经历，是因为男方当时出轨才分手的。我平时的兴趣爱好就是和朋友一起出去逛一下街，喝一下下午茶，然后还特别喜欢看电影。我的择偶要求就是希望男方要比我的收入高，然后身高在1.7米以上，要成熟稳重一点，比我年龄要大一点。天空一声巨响，咱月入3000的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厕所里撑杆跳，过分啊！还真是啥事都让大姐碰到了，自己对人家是真心换真心，没想到对方却背着力找小三，姐把你揣兜里，你把姐揣沟里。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就是想找个工资过得去的，人美心善，成熟稳重就足够。在重庆没房子啊？暂时还没有买。那你准备好久买呢？这个是准备确定结婚的时候啊，都说自己再去按揭一个啊。那你按揭是那个首付是自己给还是父母那边给的？首付的话是我哥子那边自己想办法。那你后边那些每个月给那个房贷，你现在那个工资我看是8000到12000都不太稳定，那你准备咋个那个呢？我那个人呢，平时然后也比较节约那种，可能也不会乱花。然后如果说，假如我那个月工资稍微低了点了啊，然后我肯定工资高的时候，我肯定也是会存起，然后后期那个房贷肯定你不用担心那些。那你之后的未来的规划是啥子呢？到了结婚那一步，然后肯定会有更长远的规划。你说你这个人平常比较节约噻，你如果比如这个月哈，你挣的是10000块钱，一般存得到好多？有个10000左右的工资的话，存的话可能能存个7000左右，因为花的话平时都是吃，有时候去酒吧耍一下呀，放松一下嘛啊。加起来3000块钱，我觉得可能不太够了。因为去酒吧的次数比较少嘛，所以最多一个月可能心情不好去一次，然后平时我吃饭的时候可能公司上班，中午在公司啊点外卖或者吃快餐，然后晚上可能自己锅子煮，然后没事出去运动啊，看看夜景啊，那些是不需要花太大的消费。真是唱戏的不看剧本，属实离谱啊！咱可没想到大姐这么年轻，说的话确实这么干成老练啊。一上来就是胡同里赶猪，直来直去，直言大哥房子买没买，工资高不高。听了咱大哥的话后，咱能看出来人家他是肯干求上进，宁可自个多吃一点苦，也绝对不麻烦父母亲，对自己是一个子都不愿意多花，就等着存钱买房娶媳妇啊。说的话你平常都经常带着家头啊，那些都感觉过得很无趣啊这种。我那个可能平时的爱好都是没好多的，都因为个人喜欢运动那些啊，然后对于你那方面的
工作下班之后的爱好呢？比如说去逛街呀，喝下午茶，和朋友，因为我朋友也特别多，然后就经常有些去耍呀那些的。然后其他的爱好比如看电影那些都还是经常去唱歌啊那些。那听你哥说的话，这个确实，那你一个月的开销稍微还是有点大哟。我平时的爱好呀，还有生活习惯，确实是对那种消费啊，还有物质还是比较有要求的。下午茶那些肯定，一天一下午啊那些都是上百块钱噻。然后，平时喜欢买东西啊那些，像包啊那些都是要买稍微好点的噻，因为毕竟做这一行噻，要有点那种。有点牌子跟人家就是有门面噻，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听完大哥励志的拼搏故事后，大姐非但心里没有半点佩服，反而是直言大哥生活质量没档次，自个没事就喜欢逛街喝茶看电影，咱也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凭啥大哥一个月工资过万，活得还没不到3000块的大姐滋润啊。假如耍了男朋友的话，一个月他会给你花好多钱你觉得合适啊？其实也不是说要固定的每个月要好多钱，至少就是比如说过节啊、圣诞节啊、生日啊、情人节这些，你肯定要送礼物才是嘛。礼物的话，我们女生肯定还是有那种虚荣心噻，必须要还是要送点啥子包啊、啥子化妆品那些，你晓得那些东西也不便宜噻。听你那个说的话，我觉得那方面我可能有点难以接受，可能我没得别的老妹儿啷个大方给你送几千上万的包包，但是我可以送你1000到2000之间的礼物。1000到2000我还是不能接受的，因为你想嘛，在我们这行选我的朋友些，然后同事些，人家的男朋友老公肯定送的都是啥子5000-6000以上啊，都是牌子化那些，肯定1-2000真的有点太少了。不是金刚钻不揽瓷器活，咱瞅瞅大姐这说的是啥话啊，直言1000-2000的礼物压根看不上，跟自个交往送东西起码得5-6000块打底，天有多高地有多宽，咱大姐的脸皮就有多厚啊，明明自个收入就是3000的打工人，咋还硬跟人家大家闺秀比啊。咱看要俩人真的走到一起了，那人家也就是把大哥当个临时的信用卡，额度刷完就直接随手扔了啊。因为我考虑后期要买房子，可能达不到你提那些要求，因为确实你说的物资各方面有点高档啊。你说的是你要首付房贷那些压力很大，但是你为啥子没有想过就是你的首付找一下父母支持一下，因为你看你收入本来就不稳定，但是还是算比较高的嘛。你如果要自己存的话，真的是压力还挺大的，要过得特别拮据，我觉得真的没必要这样子。我们这个年龄段就是很多我身边朋友啊同事，他们男娃嘛都是要靠父母来资助的，就是这一块以后比如你成家了，然后收入也很可观了，你再来回报他们都是可以的。我觉得父母帮我养那么大也不容易啊，因为我也是屋里头的独生子，所以说不想给他们那么大的压力。假如说首付实在不够啊，我们可以少喊他多少支持一点，肯定也是会的，但是说支持太多的话，我也不想他们那么累啊，说那么操心啊。我觉得钱存到那儿本来就要贬值，我觉得你这个思想真的很老板，很古板。咱也是司马懿扶诸葛，甘拜下风啊。按理说碰到这种图纸的拜金女，长痛不如短痛，咱正常人应该早早就避而远之，但是咱大哥依然是耐心解释，自己在物质上属实达不到大姐的要求，就算是赶一个腰子，那也只能讨大姐片刻的欢心啊。虽然大哥一个人存钱买房实属不易，但人家就是有骨气够独立，宁可头皮磕破也绝不多花父母一分钱。我对这个男嘉宾还是有几点不满意的，我觉得都没有怎么达到自己预想的状态。首先他这个人我觉得太古板了。因为我们同龄人嘛，这个年龄段
如果你要存那个首付，那个房贷的首付，肯定都需要父母的帮持。嗯，而且如果等他存到了这个钱，那个房子也涨价了，是吧？嗯，父母如果现在帮助了，之后再回报他们也是很好的。我觉得他这个就没有一点那种理财的观念。嗯，还有就是我觉得他，这个对未来的规划，因为我有问了他嘛，他说的也是很不清楚的那种，就是含糊不清，好像就没有什么未来的规划这种感觉。还有就是他的那个外形跟气质，就比较我喜欢那种阳光，然后有阳刚之气的。他外形和气质可能还是差了一点。真是唱戏的腿抽筋，属实下不台啊！咱大姐还真不知道哪来的勇气啊！要颜值没颜值，要身材没身材，但就是非得找个有钱的公子哥拿出来跟姐妹闺蜜们炫耀，也是城墙里插竹竿，直来直去，直言大哥古板老套，没气质没未来，咱整的红娘都不想多说话了啊！泥鳅跳龙门，痴心妄想啊！女嘉宾认识了也聊了一会儿了，通过前面的了解，觉得女嘉宾怎么样？刚开始印象还是挺好的，可能就后期，然后聊到物质啊，可能这方面，可能一个月送她那么贵的礼物，刚开始认识的话，确实这个我达不到。是女嘉宾要求你每个月都要送她几千块钱的东西吗？她是说那种过节啊、节日这些啊，可能就要送那些太多，可能送几千的。对，就是说节日有点多，中国现在这些节日也多，是吧？现在什么大的节日，圣诞节啊，什么节都有，对啊。所以这个可能这方面的压力还是有点大的，可能就后面的影响不是，印象不是特别的那么。那你觉得她是一个很物质的女孩？可能这个也不能说物质吧，因为每个人的追求不一样嘛，是吧？那除了这个，除了送礼物要求高了一点之外，其他的呢？其他都还是很好的。其他都还挺好的哈。虽然大姐说话是一针见血不留情面，但是大哥却是给人家留足了面子，只觉得大姐要求稍高了点，是自己的经济能力不达标配，配不上人家这位小公主。除了拜金太物质这方面，其他地方大哥是咋看咋喜欢啊，可唯独就是囊中羞涩愧不敢言，差在腰包太扁上了啊。那女嘉宾是觉得买房这个问题，就是父母给你买了房以后，你可以回馈给他们，有了钱我们也孝顺他们不就行了吗？为什么非要坚持自己存钱自己买房呢？肯定给不出来那么多，然后他们能帮衬过你肯定能帮衬一点，但是太多的话确实我也不想他们两个辛苦啊，发子。所以现在是因为自己家里的条件所限，父母那边帮衬不了太多，是吧？对的对的，因为我想那种比较能理解我嘛，懂事一点的，所以我之前也说过嘛。但是你看，这就是两个人交流上没有交流透的原因。刚刚女嘉宾也不知道你为什么会这样子啊，所以避免误会，你得跟人家说清楚，就现在家里条件不允许，但是通过自己的努力，比如一年两年。虽然大姐认为大哥不问父母要钱是一成不变古板老套，但是红娘听了后确实打心底的佩服。咱们打出生起站在父母的肩膀上，到现在已经足足20年了，父母先前挺直的腰背早已经不堪重负扭曲变形，大哥可不想再继续榨干老爸老妈最后的精力啊。咱看人家独立要强，可不是墨守成规，而是拍手叫好令人钦佩啊。可能也不是我性格古板，只是可能家里条件呢确实也有限，然后对于未来的规划呀，我觉得现在换个啷个多工作之前，然后我觉得现在这份工作是我最比较满意的，然后收入也很好的，然后我肯定会努力慢慢往上面爬了。那接下来我们可以找点啥子吗？你想灌溉吗？还是做啥子吗？我不是很想灌溉。好嘛，那说我们找点活动耍一下嘛。你来想吧。好嘛，那你稍微等我一会儿嘛啊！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虽然最基本的物质条件满足不了大姐，但是大哥也是不轻言放弃，觉得大姐只是表面，内心里指定还有残存的真诚和美好。究竟大哥能否抱得美人归，为世界脱单攻坚出一份力？咱们就骑驴看唱本，走着瞧吧。那边你还有什么想问的，也可以问我。那你刚刚跟我说的就是你屋头就是经济条件也不太好，也不能咋个帮你，然后你的工作也是这么多年就是这几份中最满意的，
那我觉得你的这个上升空间就不是很大了。其实我觉得现在的那个状态生活对我来说已经很不错了啊。然后现在如果我想短期达到理想要那种目标，确实还有点难，但是后期肯定会，肯定我想过得更好那种。感觉我觉得你就很安于现状，我觉得这点我不是很满意。好嘛，你说的起，我会听取建议的，但是我觉得我那个人还是很不错的，然后也没什么不良嗜好，但平时也还是挺勤快的，然后也不抽烟啊，也不喝酒啊，也不打游戏那些啊，还是比较自律的一个。我觉得你这种只能说明你生活过得很无趣呀，这些就是都不是什么优点啊，我觉得在我这边。你可以多接触啊，可以了解其他优点了，不要单单的在那方面去断定我那个人。别人都是聊完钱后聊理想，但是大姐就是死抓着钱不放了。除了大哥的前途之外，人家是一点都不关心的，还得靠着大哥主动提起这个生活习惯，烟酒不沾麻将不打。没想到大姐的回答还真是让人措不及防，直言这些只能说明大哥是无趣的人，根本就上不了台面，更不用说优点了啊！真是华佗摇头，没救了啊！咱大哥月入过万，被人家三千不到的大姐骂得体无完肤，一无是处，再这样下去都要自卑了啊！听说你上一段感情是因为一个人的原因对自己很不满意，然后分手的啊？到底是啥子具体的原因？可能因为确实当时比较年轻，然后可能能力也没有现在好，条件可能也没有，然后可能也比较贪玩，然后可能也不懂得珍惜，然后也没有给到他想要的安全感。那你觉得你现在的那个能力还有条件和以前相比有没有很大的改变啊？那个还是肯定有很大的改变的。除了工作方面，那你生活上呀那些还有啥子其他的改变呢？其他的有啊，比如说原来都是那种不落脚不靠谱嘛，现在的话就觉得比较踏实稳重了，之前也确实比较轻浮那种，现在性格各方面可能也比之前要稳住一点，然后也不可能说没有像原来那个死板了，是吧，也稍微开朗一些了。事已至此，咱已是无功吃萤火虫，心里有数，这门亲事已经是戏园子下班，彻底没戏了。但是大哥还是不到黄河心不死，不见棺材不落泪，还企图唤醒大姐最后的一点真诚。不过咱看也都是聋子听戏，白费功夫。特别的爱给特别的力，我的寂寞逃不过你的眼睛。好，真挺优秀的。那行，既然男嘉宾的心意呢我们也知道了，最后就要把选择权放到女嘉宾的手里了啊。大家看到手里拿的呢就是我们男嘉宾买的风筝，刚刚没有放上去确实很遗憾，其实今天这个天蛮适合放风筝的所以我还在想最后要弥补一下，如果说选择牵手成功的话，我们女嘉宾就接过风筝然后一块把它放起来哈，弥补点遗憾。如果说还是觉得需要谨慎的再思考思考，不想马上做决定好，或者拒绝的话也可以，没关系，我们就让这份遗憾变成美好的回忆就行，好吗？好，那现在男嘉宾把风筝再次拿上，一会儿我数321的时候女嘉宾就给我最后的选择，好吗？好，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聊了这么多，唠了这么久，也是来到了相亲的最终环节了。大哥也是献上情歌一首聊表心意，舔狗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情人眼里出西施，咱可真是看不出大姐除了要求优秀外，浑身上下还有哪点优秀啊？3 2 1，女嘉宾请选择。男嘉宾在今天给我聊了一天以后，聊了那么多，他都没有，就是对于他未来的规划都没有很清楚。我觉得他就是比较安于现状，然后没有什么上进心。而且他给我说他，就是在生活还有工作上都有改变。我觉得他说的都是很微小的改变，唯就是可能就是工作上收入高了。他的性格呀还有生活上其实没有什么大的改变，我觉得他还是没有意识到他跟前一个女生分手的真正的原因。我觉得他的各方面我都不是很满意，所以我就没有牵手成功。我因为我不想将就，爱抽烟爱打个麻将是不是，爱跟朋友出去吃点饭喝点酒啊。你这个呢
能不能接受这些东西。真是厕所里撑杆跳，过分啊！要是别的大哥相亲，一听到大姐烟酒麻将三都沾，估计早都敬而远之了。唯独台上这位还是一往情深，没想到大哥把人家揣兜里，大姐却把人家揣臭水沟里啊！就是吃饭什么规律？早晨呢，就是榨果汁儿，两个胡萝卜，两个苹果，半个柠檬，这是早晨起来，把这果汁儿喝了，喝了到九点半十点，喝牛奶，完了我那个在那个电视上学的，那个打那骨粉酒样，哎，完了搁两勺骨粉，喝完了这基本这，这一上午就这样了。下午呢两三点钟再吃点东西。你觉得什么时候最就是孤独？白天还好，就是晚间下午四点到九十点钟这个时间段，因为也自己回家了，逛街也逛差不多了，玩也玩差不多了，就这个阶段就是感觉没什么意思，因为个人有家庭的呢，或者是一大家人一个家就做饭吃饭了，剩一个人在这吃一点，就是这一段时间感觉时间特别的漫长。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人家都半截身子踏进土里的年龄了，但无论是皮肤还是身材相貌，可真是看不出来是当婆婆的年龄。就瞅人家的一日三餐，那肯定也是自律检点的女神啊！张叔叔，张阿姨，你好，干净利索，是属于那个外向型性格，还可以。你好。陆姐姐啊，你在哪上班啊？我现在自己整个出租车啊，开出租的啊啊，开出租挺辛苦的啊。单位现在就是都下岗嘛，我还行吧。开出租车还行，天哪，挣200多块钱哈。对，也就那样。爱情经不起等待，大声表白就要现在。大哥自打踏进门槛的第一刻开始，就直言对人家一见钟情，二见倾心，三见连孩子的名都想好了，也是打心底的觉得大姐干净利索，无论是身材相貌还是为人谈吐，那是无一例外都看上了。不过大姐一听说大哥一天能挣200块，这眉头紧皱的样子像是嫌少啊。年龄了也没有什么别的，就是一个伴儿哈，相互搀扶着，因为这个年龄都自己搬过哈，有点什么事儿呢，像感个冒发个烧啊，是不是有人陪你去打个吊瓶哈，看看病，是这个，其他的倒没有什么要求，也没有什么，最主要的就是这个眼缘，就是看着你顺眼哈，其他的都不是问题。一天忙，早上出来开个出租车，晚上回家再做个饭，也就差不多了。夏天吧，时间长，天长点，能下楼可能是走走步步溜达溜达，冬天几乎都不咋出来。他女儿还好一些，女儿吧能跟你唠唠嗑，儿子结了婚以后就稍微差一些，因为他们有他们的家庭，还有孩子，还有工作，压力都特别大。人家年轻人有自己的天地。都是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大哥大姐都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啊。自打和老伴大陆朝天各走一边后，一个人的生活属实是枯燥无味，每天的生活除了发钱的时候心里头能提起来既有个奔头，其余的时间就像是个提线木偶啊。自己穷极毕生精力养大的心头肉，现在也已经逐渐远离自己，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就是想找个知冷知热好好过日子的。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真是。今天咱就到这儿吧，那个大哥好像还得开车。没事，时间够不够？完了我们呢，再联系，好不好？你感觉叔叔咋样？还行，最起码今后认识了，打车能，对对，这打车肯定没问题，挺好的。这个大哥，唠嗑也挺好，人呢也挺有责任心的，就是，这个第一这个演员吧差一些，感觉就是差的，照自己心里想的或者是自己心里承受那个，有点
抱茶。这冷会里爆出热例子，一想不到啊，俩人的思想上刚刚统一了，没想到大姐直接就表示拒绝了，直言想要提前终止相亲。红娘也是扁担挑水，心挂了两头，连忙询问大姐对大哥的看法。原来人家是打心底的没看上，觉得唠嗑聊天都足够，可就是人不帅，个头也不够。虽然相亲以失败告终，不过好歹以后打出租车能省不少钱啊。张阿姨，您想见的张阿姨。坐什么车过来的？啊，坐高铁。啊，坐高铁快，一个多，好像一个小时吧，四十多分钟哈，嗯，是，我也总坐高铁。4:40，北京的。你们周六周日不用上班啊？我周日休一天，嗯，正常。就周日休。啊，我就听那个编导说，你是开什么车的？货车。开什么货车呀？货车是那个。小型货车，啊，就是给送货嘛，是不是那种？小箱货啊。我就听他这个编导说，你一定要，见见，是不是？嗯，对，看自己。真是唱戏的淌眼泪，可歌可泣啊！大哥只是在人群中多看了大姐一眼，从此就对人家难以忘怀，晚上也是辗转难眠，睁眼是大姐，做梦都在想着如何把大姐钓到手。这次也是舟车劳顿不远万里，大哥来这趟是满腔热血，信心十足。不过就瞅着俩人的聊天唠嗑，可真是雷声大雨点小啊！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就看咱大哥怎么把大姐泡到手了啊！出于什么心理和心态呢？见见，是觉得我这人挺那个，我也说不出来，说不出来了。你有这个意思，还自己说不出来。那天我看那节目完了，那天我联系上之后，我说那张一兰有合适，找着合适的，我说找着合适的就拉倒，找不着合适的，我说你能给我联系一下，这么的。挺有魄力的，还挺有缘的哈，偶尔看一次就看着我了，那偶尔看次别人怎么跟别人就有缘了。都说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大姐也是打心底的好奇，自个咋就碰上了这朵桃花运，看看给咱大哥害羞的，一把年龄了占便宜是眼都不眨一下，但是一相亲找老婆却是直接红了脸。好在咱大哥是只看了一场节目，要是再多看几个场次，那估计就要看上一大堆了啊。听编导说你现在跟儿子在一起是不是？嗯，反正在一起是他，怎么他不搁家，他上班去。啊，他在哪上班？在外地。在外地。啊，那就你一个人是吗？嗯。你儿子是今年多大了？20，这么小呢？结婚晚，所以生孩子晚呢。是这么回事。嗯。那儿子，哎呀，这个结婚呢，可需要很大一笔钱呢。你攒好了？那这。是不是现在养儿子真的是挺有压力的哈？到那儿，我能帮多少算多少。嗯，也对哈。那你这个儿子24岁，现在，那你这，你都说不管，你说你能不管吗？孩子结婚了，你当爸爸的也能一点。反正有多大能力，十大能力，这么个意思。那你现在给你儿子这个能力攒出多少呢？我现在啊，我现在没给他攒的，也没攒钱呢。你不攒钱，他就24，马上就要结婚了呀。我说暂时结婚，咱们这个3年5年以后吧，现在还没对象，这是刚参加工作。孩子都这样，因为他刚参加工作，他自己的经济能力是有限的，是不是？他还得靠你。真是土地庙里填窟窿，不妙啊！大姐也是事先了解乐大哥的家庭情况，毕竟诸葛亮带兵出征，从不打无把握之仗。大哥膝下的儿子还没有成家立业，以后娶媳妇难免要买车买房，这来二去没个几百万搞不下来，也是担心大哥把钱全花儿子身上了，以后俩人过日子没保障。就是打个比方哈，就是我们俩是在两个城市，是不是？那你对今后？你有什么打算和想法呢？因为毕竟是两个城市，是不是？
暂时你说我也安排不出来将来有什么规划。就是看电视觉得这个老太太还行，是不是？就只是觉得这个就是没想那些。对呀，对对，想的太远了，要达不到也确实是也心里头不得劲儿，是吧？两个城市，反正你要是哪俩人能行相处的话，那暂时怎么也得到吉林去生活，因为我不能扔下那工作，我就上这边来，是吧？完了，你再说的有道理，你也得生活，你还得吃饭呢。啊，对，这一话是实话。等退休了，完了再说呗，是吧？咱大姐还真是半夜过独木桥，不小心儿子经济问题还没有解决好，大姐又提出了那么棘手的问题，俩人扎根在两个不同的城市，以后要是在一起过日子了，大哥有啥样式的打算？一想到能跟老婆同床共枕，大哥也是喜上眉梢了，直言自个不可能扔下工作，毕竟以后生活还得指望自个啊。假如这个就是一个就是假设，这个东西我要过去上你那生活去，就是这个生活得怎么去过这个日子，你懂没懂？这我说的比较含蓄了，再直白一点，就是这过日子这个经济问题怎么办，是不是就直白了？现在说生活开销当然是我开销了呢。你说这个具体别的也说不上太具体的，因为你这不是做买卖，你说他也说别的也说不上太具体的，他没考虑太多，就是光看像看画似的，光看这个画面还是不错哈。没进入就是实质性的这个东西。这个实质性像有一些个生活讲来的有一些个实质性的问题，你现在你也定不下来，对不对？才让我说他不是做生意，那你相处看呗，是不是？下汗穿衣吃饭，一听说大姐发问往后的经济安排，大哥也是当着节目组的面表示衣食住行吃喝拉撒一人全包，不过大姐听上去确实没有任何波澜，就是打心底的觉得理所应当，而且就瞅瞅这言语中的意思，仿佛是还嫌不够多，难不成是想要大金链子大钻戒啊？还是说老姑娘做花轿还想要彩礼三金啥的？这可一下给大哥整懵了。他在逃避什么东西？他说就像今天他来的目的哈，他从电视上看到我的节目，他就是必须今天要见我，而且就要见我一个人，其他人不想见，那他这个目的性他非常非常的纯粹了。那他到这儿来他什么都不说，不知道是什么意思，真是泥鳅钻洞深藏不露啊。大姐是打心底的觉得大哥想要空手套白狼，嘴上说着非四个不可，但是真的到眼前了却啥都不给啥都不付出，简言易害就是觉得大哥诚意不够，就这条件。给我都整无语了。大哥你这，我好像从来没冷过场，也没从来没觉得没有话题，有点进行不下去了，大哥。那这么的，你觉得就是我就这么个人很简单，其实吧，两个人相处或者是你第一眼看着我就是在电视上哈，你就应该有一个打算和规划。那我见这个老太太我想怎么地，是不是哈？今后要是咱们俩真要能走到一起呢，我应该负担什么责任，你呢应该负担什么，是不是？咱们俩得怎么相处哈？你这些个像你看我在那个上一个电视里头说我呢爱抽烟爱打个麻将，是不是？爱跟朋友出去吃点饭喝点酒哈，你这个能不能接受？这些你应该都得考虑。那你什么都没说，你说就这人很简单，其实他不是那么简单的。两个人到一起，尤其是这个年龄段哈，他需要的有些东西不是缥缈的，都是实实在在的东西。就像编导说了，那么今后要假如说走到一起去了，两个人的生活应该怎么做？是不是应该在哪个城市？是不是这个样子哈？我有个儿子，
你应该跟我说，我的儿子呢，今后是不是需要我们俩去负担？是不是？因为你那个一个儿子呢，你别说你不管，谁家的儿媳妇不得拿点拿钱？是不是？不得去给他让他成家立业？这个呢，会不会影响到我们俩的在一起的生活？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断了线的风筝，没指望了啊！事已至此，大姐也是直接不藏的掖着了，直言自个喜欢抽烟、喝酒、打麻将，别人都是三不沾三是啥都会，这可又给大哥整懵了啊！咱看就大哥和大姐的言行举止来看，这就是一个萌新菜鸟，一个身经百战，从始至终都是大姐在八问出题，大哥是一点都说不上话的啊！不是这样的，就像你说生活费，那你在这儿我自己也能生活，就是到你那去。是一个什么？你说我这个年龄了，我到你那去，我就为了吃那口饭，就为了陪你在那过日子，咋过这日子？是不是？我不知道大哥，你来之前你的确是没想，他好像是也是，没有这方面经验的。你这人，是不是？他跟我跟你说，他性格好，咱不干涉，跟人都跟跟人好。生活标准呢，基本生活你高消费水准，咱没这能力，咱挣不来那么多钱。这两人见面觉得行了，就慢慢相一点点相处，我就这么想的，没别的想。将来的生活会规划什么什么生活什么标准呢？那我都没想。他今天来的目的他自己都不清楚，可能是吧？今天在刚才录节目的时候他自己都不清楚，那我更不清楚了，因为是他想来见我，是不是？他那规划那些证明他没有未来，我们也没有未来，就是这样。你就是见一面吧，是不是？他来结婚，你要是干啥，我儿子可以给我在劳动公园附近买个小楼，一二楼的，是吧？三五十平的，是吧？咱俩住。走走，我给你骗跑你咋整？骗跑我这为了看美女，我就看好了美女了，骗我也乐意，那这是。又在花下死，做鬼也风流吗？真是刘备编草鞋，手艺高啊！大哥一上来就表示，工资全交，衣食住行全包，而且还直言要为人家买个房子，根据饭馆保钱给够，漂亮媳妇就能往家凑的黄金定理。咱看这老婆是板上钉钉没得跑啊！我是离异的，因为我家前夫他是经常喝酒，一喝酒就打我。完了多次，反正我俩打仗，经常打，反正不见血，经常见血，见血时候多。反正把我脸每次都抓破。结婚头一年很好，也没吵着，也没打仗。但是，第二年我生了一个姑娘，她不喜欢姑娘，她喜欢儿子，完了经常跟我干仗。完了后来。寻思，我说我也要俩孩子了，我说再给他生个儿子，很可能就不能打仗。后来我真就挺争气的，真生个儿子，好好谈谈。我说从今以后，你能不能把你脾气改一改？我说的，你要是改的话，我就不出去打工去了，你少喝点酒，尽量。完他说我不能改，我改不了。我说你要改不了，咱俩就离婚吧。他不离，完了后来我上诉离的。2006年离的，今年离好像有10多年了。天空一声巨响，咱大姐闪亮登场，人家也是厨房里的案板，尝过爱情的甜，吃过爱情的苦，自打自个生了个女儿后，前夫对自个是拳脚相加，又打又骂，本以为生的儿子能重归于好，没想到迎来自己的仍然是谩骂与毒打，长痛不如短痛，好在咱大姐是想通了啊。自个反正苦打了，这一辈子没人疼过我，没人关心过我，我就是这么想，找一个关心我点的，能知道直疼直热点的，他性格比较好一点的，有点耐心的，这我就挺知足的了。我在市里吧，就是我过这么多年了，我不想再回农村了，有点不太习惯，是想找一个退休的有劳保的。我没有退休金，我说我想找一个有退休金的。那你说我要不找退休金，那我俩吃啥喝啥？我其实也没有啥条件，就是一般就行，有住的有吃的，到季节了换换衣服啥的，这就总可以了。
咱大姐一路上走过来属实不易，自个从长发及腰到现在人老珠黄，一辈子没受过关心疼爱，这次铁树开花再逢一春，就是希望能找个知冷知热的，能够慰藉咱大姐受伤的心灵啊。38岁时候，我前妻一个儿子一个姑娘，35就没了，癌症死了。当时死的时候是儿子15，小女儿9岁，我本身还有老爹老妈都70多岁，寂寞，孤独寂寞，就是我就是想找，就是寻思自己晚年跟老伴儿在单独，不跟儿子在一块儿了，找一个相敬如宾的，能够通情达理的，这是能够过幸福的后半生。真是黄连树上挂苦的，一个更比一个苦啊！前妻两人本来是你能我能，和和美美，一家人过得是幸福安稳，可就是奈何造化弄人啊！前妻被查出来患有癌症，没过多久就撒手人寰。甭管咱大哥卯足了劲砸锅卖铁，可最终仍是竹篮打水人财两空。这次勇敢一次上台相亲，就是想找个说话唠嗑的，同时也为世界脱单攻坚出份绵薄之力。气质形象都挺好的，是我心目当中的类型。我因为是缘分吧，也是我们都是一桶人，他的儿女呢跟我儿女也都一样，一样一小，这俩孩子也都上在长春，我的俩孩子现在也都在长春。这是都是共同点，得感谢孩子给我介绍这么一个漂亮的美女。美女不是很满意吧，就是外表形象各方长得也不行，没有眼缘。真是冷灰里爆出热例子，意想不到啊！两人一见面，咱大哥就对人家一见钟情，里里外外上上下下都觉得是自己心心念念的一种人，而且一听说两人是老乡，见老乡背后来两刀，也是打心底觉得这是上天送来的爱情，这样式的缘分自个可得打心底珍惜。不过都说男追女隔座山，女追男隔层纱，就看大哥是有超能力还是有个开光的嘴了啊。3-40平吧，都是儿子的，我只是我一辈子这不吃不喝也在长春连个楼甲都买。儿子厉害，这是大条。这得花2万块钱出这一段。哦、这平时还跑跑步啊？我不跑，这没用，这儿子儿媳妇是整的吧？咱这干摆着，10000多块钱，你就是闲的。豪华再大再亮再夸张，这不也不是人家的吗？又不是他的，就是他的又不是我的。真是泥鳅钻洞深藏不露啊，一推开大哥家的大门，咱属实是被惊呆了啊。看看这比人还高还宽的大电视，这地上锃亮的地板，还有这宽敞亮丽的大房子，就是生一窝猪崽子也够住啊。这腰包里没个几百万可搞不下来啊。不过一码归一码，虽然一进屋是眉开眼笑，但是一听说是儿子的，大姐却打心里的高兴不起来了啊。这都我儿子，我成年喝酒自己没花钱买过酒，都是儿子。一个人喝多少啊？我2-3两，3-4两。一天几顿啊？就晚上一，我还不天天喝。有应酬啦什么的喝酒，但是我倒不介意，也不介意，反正不介意是不介意，反正我也不喜欢喝酒。非常好，从形象、气质、语言、言谈举止都很，很中意，挺像的。咱看这么亲事也是摸着石头过河，稳稳当当啊。看着酒柜里的各种高档货，大哥的嘴巴就跟开了闸的水库，止都止不住，直言自个吃顿饭就得喝个3-4两。本来以为大姐听后会不开心，没想到人家是一点都不介意啊。大哥一听心里头是更乐呵了，如果说先前是对大姐一见钟情，那这回都恨不得抱着大姐哐哐一顿亲啊。原配的就是儿子他妈35岁，96年11月30号就没了，啊，得癌症，我当时38，儿子15，小女儿9岁，我的父母还都70多岁，那可是相当难了，大事小事你都得寻思，所以这是两鬓满白好几年，40多岁头发就有白的，那是，这是用我话说，我这个心态是比较不是那么郁闷的，但是也你这个家庭这个繁重的事儿压的你也那一宿一宿能呱呱睡，那这我这是
为啥这个酒现在啥呢？这酒有时候下来就是明明喝好了还得再喝一口，为了碎实着点。其实以前那些事儿吧，对于我来说后找老伴其实都无所谓的事，主要就是看以后。那我知道不容易，那我也不能就这样事儿拿婚姻就同情人家，对不对？嗯，我也不觉得，我也不能觉得说，哎呀，他非常可怜，我非常同情他，那我就跟他在一起，那也不是那么回事儿。大哥大姐都是长江里的石头，经历过大风大浪。虽然说大哥的经历是心酸不容易，但是大姐也是好不到一点去，自个翻过山拎过砖，啥吃苦受累的活都见过干过。虽然人家实属不易，但是咱也不能因为同情心泛滥就委屈了自个，不然坐在乐山不吃不喝的那个人早就把位让给大姐了啊。仙女非常高兴，从发自内心的听形象气质各方面都挺好。业余生活都啥呀？没有啥。你那俩哥们儿呢？也不了，会唱歌吧？反正上学的时候唱，老师教的，现在都忘词。来说说，来掌声。先鼓掌后欣赏。是。小小桌牌江中游，滔滔江水。真是泥鳅钻洞，深藏不露啊！眼看着气氛逐渐下降，大哥已是马上就问起人家的性格爱好，没想到这还真的是有效啊！一想起自个还有压箱底的才艺没上呢，大姐也是直接献唱一曲，人家的歌声还真是抑扬顿挫，婉转动听，声音也是铿锵有力，节目组听了也都拍手叫好。咱俩结婚，你要这是干啥？我儿子可以给我在劳动公园附近买个小楼，一二楼的，是吧？三五十平的，是吧？咱俩住。就别说他儿女，就我个儿女，我都不跟在一起。我要想跟儿女在一起，我不找老伴了。所以说，为啥找老伴啊？就是吧，俩人那个都是同龄年的，说话能说到一起去，有共同语言，吃饭也能吃进去。远近啥的，咱们跟那个儿女吃饭吃不了，吃不到一起去，睡觉也睡不到一起去。你就是说话唠嗑也说不到一起去。咱们一天早上八眼醒了，那边没亮天，咱们醒了，醒了你躺不住，躺不住你就想想整整这儿，整整那儿，你整出动静，人咋不睡觉呢？对，影响人睡觉了。对不对呀？叮咣的，我这家不行，我这搁那屋，我这搁不到一起去，我就走了。我这总结那五个罪嘛，最痛苦的是等待，最幸福的是真爱，最难的是相知，最美的是过程，最后悔的是错过。人家我不会整，不会说，人家别人整，但是我没记住。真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大开眼界啊！大哥这腰包里的实力真是不容小觑。一说起以后生活的规划，咱大哥可是信心满满啊，拍着胸脯表示以后要给大姐买个独栋小楼。大姐一听也是打心底的感动，马上表示赞同。和儿女小年轻在一起毕竟不方便，生活作息说话做事都惹人嫌，以后要是真走到一起了，你牵我手我搂你腰，共度美好二人黄昏恋。第一形象好，再一个通情达理，农村的妇女那真是很不简单，都上长春这二十多年了，经历多见识多，从经验阅历那比我得是我的老师。哎，可拉倒吧！我说他哪有你有水平？我甘拜下风。性格我因为我看得起，这就是叫情人眼里出西施，我看的性格。具体的以后这在交往当中，我兴许发现什么？现在我暂时看都挺好，既然咱们看好人家了，那就不得往好处嘛。真是老奶奶钻被窝，给爷整笑了啊！发觉大姐被买房子的事打动后，大哥也是趁热打铁乘胜追击，这嘴巴还真是不一般啊！过年的嘴巴净说好话，对着大姐一顿猛话，整的人家都不知道谁是谁了啊！虽然大姐嘴上说着拉倒，但是心里头指定跟抹了蜜似的，这嘴皮子的能力咱还真是甘拜下风。你说看我是非常满意，咱既然说着能扬起了，
按照你这个堆儿这一块儿，这是咱们就得供应你吃喝穿戴，那是必须的。你那些工资，你得咋支配呀？怎么，谁支配呀？你支配。哎呦我去！嗯，你。家买菜啥这是你负责，都给我给你骗跑了，骗跑骗我这我这为了看美女，我就看好了美女了，那骗我也乐意，那这是又在花下死，做鬼也风流嘛。工资本全交啊，一天这生活费这天呢花多少就拿多少呗，整个花多少拿去买菜买米面全我买，你工资本都交人家了，你买米买面这样挣钱去？另外有小金库吗？没有，我是穷人。我说这个两个媳妇，哪个媳妇我经济大权从来，其实来说吧，我没交过，没交过呀，没交。那为啥你今天要交啊？啊？为啥你今天要交啊？今天这不是看美女的太吸引人了吗？爱情靠争取，为爱不放弃。樊大哥这次还真是豁出去了啊！不仅工资全交，衣食住行全包，就算大姐是挂羊头卖狗肉，虚情假意奔着自个钱财房子来的，人家也都心甘情愿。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咱看这是打心底非大姐不可了啊！都说英雄难过美人关，咱这次还真是领悟到了啊！但是没走到一起，就是走到一起的话。就是你工资你全交我，假如说我不跟你俩过两天我全给你，我一个都不留，我就不愿意要人家那个东西。咱说句心里话，俩人要走到一起，你就互相有个关心，有个体贴，有照应，这就完事儿了。就是说你有什么多大的豪房子，豪华的房子，你写我名我都不要，我死了我也拿不去，我儿女又不能来要，我要他有啥用？真你说是不是？你说是不是实话？明白呀。我真不，我就找任何人我也不想花钱。我就喜欢这样，您说对阿姨很欣赏吗？那是，这我说要不欣赏我也不能认可，从经济方面付出嘛。一切都是您喜欢的吗？对对对，哎对，最满意。小唐，你这是高低，这都两万次了，这是你是高低相伴，叔叔这个婚事给解决了。对。看到大哥掏心窝子一片赤诚，大姐也是敞开心扉，你对我真心实意我必不离不弃，自个肯定不会奔钱奔房图谋不轨，就是夫妻手牵手余生一起走。相同了，我相同了，相同白扯，相同人家我这跟戏台底下相对象，我一头愿意白扯呀，这可是这俩不是做朋友吗？那做朋友的话你把电话号给我吧。你看你做朋友咋能不是？你不是咋能做朋友？不是搁或电话聊聊吗？那你给也行，那做朋友嘛，有点希望。反正睡不着觉，打电话的唠唠。嗯，行。希望这能够是在电话里能够打，通过我的语言能够打动他，凭我的三寸不烂之舌，两行伶牙俐齿。再继续努力努力，能不能努力的呢？就是看缘分了。不是我想象的，哪儿不是您想象的？哪儿都不是我想象要的。嗯，就是个头、长相，那形象不可信，就全部都不可信了。他是挺喜欢我，但是他讲话剃头刀一头热不行啊。但是我没动心。那您会跟叔叔继续了解吗？晚上再说，以后再说吧。